果园的第一滴血。凯尔莫喊的寒风卷着雪花，来啊，拿出点猎魔人的样子。西里踩着积雪，身影如同灵动的猎豹，眨眼间就冲到我跟前。我慌忙握紧剑柄，剑刃还没完全出鞘，他的木剑已经精准点在我手腕上。哐当一声，我的剑飞出去老远，我一屁股摔在雪地上，溅起的雪沫子扑了满脸。西里双手叉腰，嘴角勾起一抹坏笑，眼睛亮晶晶的。就这，以后怎么保护啊？我一边狼狈地从雪堆里爬起来，一边尴尬地挠着头，耳朵根子都红透了。这不还没热身吗？等我认真起来，肯定让你好看。嘴上这么说，心里却像被猫抓似的，暗暗发誓一定要在下次交手时扳回一城。带着满肚子的不服气，我一路晃悠到了百果园。村口的酒馆里挤满了人，吵吵嚷嚷的声音隔着老远都能听见。村口的林子里有个巨食尸鬼，可吓人了，谁能把它解决了，我们必有重谢。一个大胡子壮汉拍着桌子喊道，周围的村民们都皱着眉头，满脸愁容。我眼睛一亮，这不是现成的机会吗？三步并作两步挤进人群，站到村长面前，胸脯拍得震天响。村长，这事儿包在我身上，不就是个食尸鬼吗？我今天非把他打得屁滚尿流不可。村长眯着眼睛，从上到下打量了我好几遍，脸上写满了怀疑。年轻人，可别逞强啊，那怪物凶得很，上个月邻村就有个猎人折在他手里。我故意甩了甩剑柄，咧嘴笑道，放心吧，我可是正儿八经的猎魔人，收拾这种小喽啰，小菜一碟。可真走进林子，我后脖梗的汗毛都竖起来了，腐臭味像潮水一样涌过来，熏得我直犯恶心。沙沙，树影里突然闪过一道黑影，我的心瞬间提到了嗓子眼，手不受控制的抖起来，差点把剑甩出去。慌乱中，我闭上眼睛，嘴里胡乱念着咒语。本来想放个伊格尼法印，结果手忙脚乱之下，脚下嗡的亮起了亚登法印的魔法圈。说时迟那时快，巨食尸鬼张着血盆大口扑了过来，正好一头撞进魔法圈里。他被魔法困住，疯狂挣扎着，利爪在地上划出深深的沟壑，嘴里发出的嘶吼声震得我耳膜生疼。我咬咬牙，强压下心里的恐惧，一个箭步冲上去，双手紧握剑柄，用尽全身力气朝着他的脑袋砍下去。咔嚓一声，腥臭的黑血溅了我一脸，食尸鬼庞大的身躯轰然倒地。我扶着树，大口大口喘着粗气，双腿还在止不住的打颤。可看着地上没了动静的怪物，心里的得意一下子压过了害怕。哈哈，没想到误打误撞还成功了，我真是个天才。回到村子，村民们一下子把我围了个水泄不通，眼神里全是敬佩。村长笑呵呵地走过来，把沉甸甸的钱袋塞进我手里。好小子，真有你的，以后村子里再有麻烦，可得多仰仗你了。我美滋滋地掂了掂钱袋，冲着空气小声嘀咕，西里，看到没，我也是很厉害的，下次见面我非得让你心服口服。施救兽的陨落，百果园村口的告示栏前，我正得意洋洋地听着几个村民夸我，猎魔人就是厉害。村长就从人群里挤了过来，他粗糙的大手重重拍在我肩膀上，差点把我拍了个趔趄。年轻人，听说你身手不错，村西头的瞭望塔被只狮就占了，过往商队都不敢走那条路，你要是能把它解决了。说着，他神神秘秘地往我手里塞了袋银币，沉甸甸的分量让我眼睛都亮了，银币碰撞的叮当声更是挠得我心痒痒。我一把攥住钱袋，腰板挺得笔直，胸脯拍得震天响，包在我身上，不就是只大鸟吗？我还能让他把我啄秃了？我可是猎魔人。回到旅店，我把自己扔到那张吱呀作响的破床上，翻出从凯尔莫罕带来的怪物图鉴。泛黄的纸页被我翻得哗哗响，终于找到了施救兽的插图。我盯着那威风凛凛的大家伙，眉头皱成了个川，弱点在翅膀和眼睛，怕火。我一边念叨，一边用脏兮兮的手指在图上比划，突然一拍大腿，惊得旁边喝酒的大汉差点把酒杯摔了。有了，伊格尼法印烧他翅膀，再用速攻连招打他个措手不及。为了保险，我还特意跑到铁匠铺，看着铁匠大叔抡着大锤，叮叮当当的把轻架又加过了一遍。摸着胸前锃亮的狼头徽章，我对着镜子里的自己挑了挑眉，这次非得让所有人刮目相看。第二天一早，太阳刚冒头，我就扛着剑往瞭望塔走。靴子踩在结霜的草地上，发出咯吱咯吱的声响，老远就听见嗷的一声怪叫，那声音震得我耳膜生疼。抬头一看，好家伙，一只足足2层楼高的狮鹫正站在塔顶，翅膀上的羽毛泛着金属光泽，在晨光下一闪一闪的，爪子跟匕首似的闪着寒光，眼神凶的能把人直接钉在地上。他低头瞅见我这个不速之客，立马扑棱着翅膀冲下来，
带起的风把地上的碎石子吹得噼里啪啦乱飞，我赶紧用手护住脸，碎石子打在手上生疼生疼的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腿肚子直打颤，喉咙干的都快说不出话了，但嘴上还硬撑着，扯着嗓子喊道：“来啊，看是你的爪子硬，还是我的剑快！”等狮鹫冲到跟前，我一咬牙，猛地一个翻滚躲开他的利爪，带起一片草屑。说时迟那时快，我顺手就朝他翅膀甩出伊格尼法印，轰的一声，蓝色的火焰瞬间吞没了他半边翅膀，狮鹫疼得在空中直打转，发出凄厉的惨叫，嘴里喷出的腥臭口水雨点般砸下来，差点浇我头上，那味道熏得我直犯恶心。好机会！我瞅准时机，踩着旁边的树杈纵身一跃，轻甲的灵活性让我在空中接连使出3段连击，剑刃擦着狮鹫的脖颈划过，带下几片带血的羽毛。他吃痛后更加疯狂，一声怒吼，猛地一个俯冲，我根本来不及反应，就被撞得贴在树干上，后背火辣辣的疼，感觉肋骨都快断了。我咬着牙撑起昆恩护盾，护盾泛起的蓝光微微颤抖，勉强挡住了他后续的攻击。趁着他再次升空的间隙，我强忍着疼痛，又一个伊格尼法印甩了过去。这次火焰直接烧透了他的右翼，狮鹫在空中拼命扑腾，却怎么也保持不了平衡，像块大石头似的砸在地上，震得地面都跟着晃了晃。我喘着粗气，双腿发软，却还是强撑着冲过去，对着他脑袋就是一顿猛砍。剑刃和他坚硬的头骨碰撞，溅起串串火星。随着最后一声哀鸣，狮鹫抽搐着没了动静。我一屁股瘫坐在地上，看着自己被抓得破破烂烂的衣服，伤口还在隐隐作痛，却咧着嘴笑了。还好没翻车，差点交代在这儿了。剥皮的时候，我累得手臂都快抬不起来了。突然，系统弹出金光闪闪的提示：完美击杀狮鹫兽。我一下子来了精神，差点跳起来，从他爪子下摸出块泛着蓝光的稀有材料，兴奋地在原地直转圈，扯着嗓子大喊：铁匠，给我打把最帅的银剑，就叫狼吻，谁见了都得说声牛。回村的路上，我故意绕远路，慢悠悠地扛着狮鹫的尸体，听着村民们此起彼伏的惊叹声，心里美得冒泡。西里，等下次见面，我非得把你按在地上摩擦，让你知道我有多厉害。叶奈法的重逢，白果园的黄昏被硝烟染成诡异的暗橙色，烧焦的麦秆与凝固的血痂混着雨水，在泥泞的地面上凝结成块。我单膝跪在一具尼弗加德士兵的尸体旁，腐肉的恶臭混着铁锈味直冲鼻腔，几乎要让胃里翻江倒海。指尖抚过他喉间外翻的伤口，皮肉外翻的肌理下还残留着某种腐蚀性粘液的痕迹，这绝不是普通兵器造成的。突然，一阵带着紫罗兰香的劲风卷着枯叶扫过脖颈，寒意顺着脊椎窜上后颈。抬头的瞬间，黑色长袍的下摆正掠过远处土坡，火红的发丝在残阳下如同跳动的火焰。叶奈法修长的手指轻捻一缕发梢，精致蛇形发饰随着动作在耳后晃出冷光。好久不见啊，白狼，还是这么喜欢和尸体打交道。他的声音像裹着蜜的匕首，语调上扬的尾音里藏着几分戏谑。我慌忙撑着膝盖起身，手掌蹭过裤腿时才发现满手的血污，喉咙发紧的几乎说不出话，那些没来得及说出口的话在胸腔里翻涌。叶奈法，真没想到会在这儿碰到你。目光不自觉地扫过他腰间新换的水晶吊坠，切割面折射的光刺的人眼眶发酸，提醒着我们之间那些被时光掩埋的过往。叶奈法踩着满地碎瓷走近，黑色绸缎靴跟碾碎了半块褪色的瓷盘。他抬手的瞬间，空气中响起细密的嗡鸣，紫色魔法光芒如同活物般缠绕上尸体。我看着那些泛着灵火的伤口在魔力中浮现真相，瞳孔因震惊而微微收缩。上次分别时，他的魔法可远没有这般凝练。别傻站着了！他头也不回地甩出一道悬浮咒，尸体缓缓升起。跟着我调查这些尸体，说不定能发现什么大秘密。废墟深处的断壁残垣像巨兽的獠牙，在暮色中投下狰狞的阴影。我屏息凝神，激活兽魔感官的瞬间，世界突然蒙上一层血色滤镜，尸体伤口处的红光如同一盏盏警示灯，而地上蜿蜒的脚印泛着幽蓝，如同洒落人间的星屑。看到这些痕迹了吗？叶奈法的指尖划过一道拖形印记，碎石在魔法波动下微微震颤。这不是普通的拖拽，是某种粘液腐蚀地面后形成的划痕。话音未落，刺骨的寒意突然灌满肺叶。原本寂静的废墟中，无数细小冰晶在半空凝结，汇聚成一个扭曲的人形轮廓。半透明的妖灵从砖墙里渗出，空洞的眼窝里翻涌着黑雾，腐烂的指尖滴落着带着腥甜的液体。我本能地去拔剑，金属摩擦声还未完全响起，妖灵已经贴到面门。他呼出的气息像千万根冰针，瞬间刺入鼻腔。快用昆恩护盾！
叶奈法的尖叫刺破耳膜，可大脑一片空白，记忆里关于法印的咒语被恐惧撕成碎片。妖灵的利爪擦过脖颈，皮肤裂开的瞬间，滚烫的血珠混着刺骨的寒意顺着锁骨往下淌。踉跄后退时，后背重重撞上石柱，碎石簌簌落在肩头。叶奈法甩出的魔法鞭在妖灵身上炸开幽紫火花，暂时逼退了怪物。他转身时发丝凌乱，琥珀色的眼睛里燃烧着怒火。蠢货！他猛地抓住我的手腕，滚烫的魔力顺着皮肤注入。现在听好了，集中精神，在心里默念咒语，想象有一层护盾把自己包住。我咬得牙龈渗血，强迫自己将涣散的意识凝聚。手心传来灼烧般的刺痛，淡蓝色的光芒从掌心蔓延，在体表织成一道微光屏障。妖灵再次扑来时，爪子撞上护盾的瞬间爆出刺耳的尖啸，震得人耳膜生疼。这就对了。叶奈法双手结印，空中浮现出巨大的魔法阵。我趁机握紧银剑，剑身与妖灵相撞时溅起黑色血沫。在魔法与剑刃的夹击下，妖灵发出撕心裂肺的惨叫，黑雾构成的身躯寸寸崩解，最终化作一缕带着腐臭味的青烟消散在风中。瘫坐在地时，汗水混着血水浸透了内衬。叶奈法踩着满地狼藉走来，裙摆扫过积水，倒映出破碎的月光。他伸手的动作带着熟悉的力度，将我拽起时，指尖残留着魔法的余温。记住了，昆恩护盾就是你的第二条命。这次要不是我在，你早就交代在这儿了。望着他转身离去的背影，夕阳为他的轮廓镀上金边。远处传来不知名怪物的嚎叫，而我抚摸着脖子上还在渗血的伤口。这次重逢不仅让我再次见识到他的强大，也让我明白，在这个危险的世界里，我必须变得更强。威伦的黑暗序幕。刚跨过威伦的边界石碑，一股混合着腐肉与烂泥的酸臭味就像一记重拳砸进鼻腔，我当场被呛得倒退半步，捂着嘴踉跄着扶住路边歪斜的木牌，抬眼望去，眼前的景象让胃里一阵翻涌。枯黄的野草间，绞刑架歪歪扭扭地立着，3具早已风干的尸体在寒风中摇晃。乌鸦正贪婪地啄食着空洞的眼窝，破碎的衣料在风中沙沙作响，仿佛还在诉说着生前的恐惧。我咽了咽发苦的口水，喉结上下滚动。这鬼地方比我在图鉴里看到的可怕10倍。强忍着不适往前走了半小时，终于在十字路口瞥见一间摇摇欲坠的酒馆。褪色的招牌在风中吱呀作响，门板上布满深浅不一的刀痕。刚推开门，一股混杂着劣质麦酒、汗酸和霉味的浊气扑面而来，熏得我直皱眉。昏暗的角落里，5、6个醉汉东倒西歪地瘫在椅子上，浑浊的眼睛像毒蛇般死死盯着我这个外来者。我攥紧腰间剑柄，故意用靴子踢开地上的空酒坛，发出清脆的碰撞声。老板，来杯酒。顺便打听下，听说这儿有个林中三夫人的传闻。独眼老板从布满蛛网的柜台后探出头，缺了半颗的门牙在烛光下泛着诡异的光。他一边往粗陶杯里倒着浑浊如泥浆的液体，一边凑近我耳边，呼出的气息带着浓重的烂菜叶味。外乡人活得不耐烦了。那3个老巫婆住在驼背泥沼，专门把小孩养肥了炖着吃。话音未落，酒馆的门砰的被撞开，门板重重砸在墙上，震得梁上的灰尘簌簌掉落。4个手持战斧的壮汉堵在门口，为首那人脸上的刀疤从左眼一直划到嘴角，腰间佩剑还在往下滴着暗红的血。就是你小子，到处打听三夫人的事。刀疤脸一把揪住我的衣领，腐肉般的气息喷在我脸上。男爵有请，别让我们动手。我还没来得及挣扎，另外2人已经架住我的胳膊，粗暴地将我拖出酒馆。沿途经过散发着恶臭的污水沟时，我瞥见沟里漂浮着半具腐烂的鹿尸，蛆虫在空洞的眼窝里蠕动，恶心的我差点当场吐出来。7拐8绕后，一座阴森的城堡出现在眼前，斑驳的城墙爬满青苔，箭塔上飘扬的旗帜被血渍染成暗红。大厅里弥漫着刺鼻的血腥味，壁炉里跳动的火焰将血腥男爵的影子投射在墙上，显得格外狰狞。他懒洋洋地斜靠在雕花座椅上，粗壮的手指把玩着匕首。脚边趴着的巨狼突然睁开琥珀色的眼睛，喉咙里发出低沉的呜咽。听说你对三夫人感兴趣？男爵猛地将匕首插进桌面。木屑飞溅，想活着离开威伦，就帮我找到老婆安娜和女儿塔玛拉。找不到。他一脚踹开脚边的狼，那畜生立刻呲起獠牙，口水顺着嘴角滴落。我就让他先啃掉你的腿。我盯着他腰间悬挂的沾着脑浆的头骨吊坠，强挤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容。男爵大人放心，不过总得给点线索吧。男爵冷哼一声，从血桶里抽出一张皱巴巴的羊皮纸扔在地上。我弯腰去捡时，瞥见他手腕上新鲜的抓痕，暗红色的伤口还在渗血。安娜最后出现在奥森福特的妓院区，
塔马拉跟着那帮德鲁伊藏在沼泽深处，他突然攥住我的手腕，铁钳般的力道让我差点叫出声。要是敢耍花样，我会把你的皮剥下来，做成酒杯。接下来的2周，我像只无头苍蝇般在威伦乱窜。在奥森福特的破旅馆里，老板娘一边擦拭着满是油渍的酒杯，一边压低声音：“安娜，那个疯女人几个月前就被3个戴兜帽的老太婆带走了，嘴里还念叨着要把女儿献祭给赎金。”而在德鲁伊营地，塔马拉正用弓箭瞄准我的眉心，稚嫩的脸上满是警惕。我才不回去！爸爸杀了妈妈的狗，还逼她喝毒药。当我在驼背泥沼深处找到安娜时，胃里一阵翻江倒海。曾经美丽的妇人，如今变成了半人半树的怪物。扭曲的肢体上长满毒蘑菇，空洞的眼窝里伸出蠕动的藤蔓，攥着从她残存衣兜里找到的银质发簪。我站在男爵城堡的大门前，心跳快的几乎要冲破胸膛。说，他们在哪儿？男爵突然从阴影里窜出，布满血丝的眼睛死死盯着我。要是敢撒谎，我现在就把你的肠子扯出来。我看着他腰间新换的刻着塔马拉名字的匕首，喉咙像被老巫婆的毒藤蔓缠住般发紧。这一刻，我终于明白，在威伦这片被诅咒的土地上，比食尸鬼更可怕的是要亲手撕碎一个男人最后的希望。与狼共舞，威伦的沼泽仿佛一张巨大而粘稠的死亡之网，每走一步，其栖身的烂泥就像无数只冰凉的手，死死拽着靴子，发出咕嘟咕嘟的声响，还散发着令人作呕的腐臭味。那味道里混合着动植物腐烂的气息，以及若有若无的血腥气。铅灰色的天空压得极低，仿佛随时都会塌下来。天色渐渐暗下来，四周弥漫着诡异的寂静，这种死寂让人毛骨悚然。只有偶尔传来的蛙鸣和远处若有若无、断断续续的狼嚎，打破这令人窒息的宁静。每一声都像是从地狱深处传来的呼唤，让人心里直发毛。我紧紧握住手中泛着冷光的银剑，指节因为用力而发白，小心翼翼地挪动脚步，警惕地观察着四周，总感觉有一双双眼睛在暗处死死盯着我，那目光如芒在背。突然，一声低沉沙哑的怒吼从茂密的芦苇丛中撕裂而出，那声音充满了野性与愤怒，仿佛蕴含着无尽的力量。紧接着，一道黑影如离弦之箭猛地窜了出来，我瞳孔骤缩，心脏几乎要从胸腔里跳出来，本能地使出全身力气向后跳开，同时迅速举剑戒备，摆出防御的姿势。当月光照亮黑影的刹那，我心里咯噔一下，一股寒意从脚底窜上头顶，居然是个狼人。月光下，他浑身的毛发泛着灰黑色，在夜风中根根倒竖，宛如钢针。锋利的爪子寒光闪闪，仿佛能轻易撕碎任何东西。猩红的眼睛里燃烧着嗜血的欲望，死死地盯着我，嘴里不断滴落腥臭的口水，在地上砸出一个个小坑。站住，别冲动！我扯着嗓子大声喊道，声音在寂静的沼泽上空回荡，同时双脚缓缓向后挪动，身体紧绷得像一张满弓。然而狼人却不为所动，反而步步紧逼，喉咙里发出呜呜的低吼，那声音低沉而危险，仿佛在警告我不要轻举妄动。就在他弓起身子准备向我扑来的瞬间，我突然注意到他左前腿上的伤口皮肉外翻，还在不断渗血，以及他眼神里那一丝不易察觉的疲惫和深深的警惕。等等，我不想和你动手！我急忙把剑横在身前，声音里带着一丝恳求，我只是路过，想打听点事儿。狼人似乎听懂了我的话，动作猛地顿住，歪着头，用那双猩红的眼睛上下打量着我，眼神中充满了疑惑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努力让自己的声音保持平静。我在找老巫域的据点，你要是能告诉我，我保证不伤害你。狼人盯着我，时间仿佛在此刻静止。过了好一会儿，他才发出一声长长的嚎叫，那声音中带着几分无奈，几分妥协，还有一丝不易察觉的期待。随后，他的身体开始剧烈抖动，骨骼发出咔咔的响声，毛发逐渐缩回体内，慢慢变回人形。出现在我面前的是个满脸伤疤的汉子，那些狰狞的伤疤纵横交错，诉说着他曾经经历的无数战斗，眼神里满是沧桑，仿佛看透了世间的一切。我叫贝连加尔，想知道情报可以，但你得答应我，别伤害沼泽里的无辜生灵。他的声音低沉而沙哑，却透着一股不容置疑的坚定。我郑重地点点头，一言为定。贝连加尔坐在一块布满青苔的石头上，伸手从身旁扯了些草药，熟练地敷在伤口上，一边处理伤口，一边开口说道：老巫域藏在沼泽深处的一个破村子里，那地方阴森得很，他们神出鬼没，擅长用各种诡异的魔法，你得小心。话音未落，远处突然传来一阵嘈杂的骚乱声，夹杂着村民们惊慌失措的喊叫声，还有犬吠声。贝连加尔脸色瞬间变得惨白，不好，是村民，他们发现我了，肯定以为我又要伤人。他的声音里充满了焦急和担忧。
说完便朝着声音传来的方向狂奔而去。我紧跟在贝莲加尔身后，穿过一片又一片茂密的芦苇丛，跨过一个个散发着恶臭的水洼，终于赶到现场。只见一群村民举着火把，将贝莲加尔的几只狼崽围在中间，火把的光芒摇曳不定，在地上投射出村民们扭曲的影子。狼崽们吓得浑身发抖，紧紧缩成一团，发出可怜又无助的呜咽声。村民们情绪激动，挥舞着火把，大声喊着：“杀了这些怪物，他们会吃了我们的！”声音中充满了恐惧和愤怒。贝莲加尔急得眼睛通红，血丝布满了整个眼球，他低吼一声，就要冲上去保护自己的孩子。我眼疾手快，一把拉住他的胳膊：“别冲动，交给我！”我闭上眼睛，集中全部精神，施展亚克西法印，一股神秘的力量从体内涌出，让我的声音变得温和而充满说服力。大家冷静点，这些狼人不会伤害你们。贝莲加尔一直在保护这片沼泽，赶走那些真正的怪物。村民们面面相觑，火把的光芒在他们脸上摇晃，看得出他们的眼神中开始出现动摇，可依然保持着戒备。就在这时，沼泽里突然翻涌起一阵黑色的水花，几只真正的怪物爬了出来，是一群恶心的水鬼。他们皮肤惨白，身体肿胀变形，张牙舞爪地朝着村民扑去，嘴里发出“哥哥”的怪笑。贝莲加尔大喊一声：“看清楚了，这才是你们的敌人！”话音未落，他的身体再次发生变化，毛发疯长，骨骼重新扭曲，转眼间又变成了威风凛凛的狼人，怒吼着冲向水鬼。我也毫不犹豫地挥舞着银剑，加入战斗。月光下，剑刃闪烁着寒光，狼人咆哮着撕咬，水鬼发出凄厉的叫声，鲜血飞溅，战斗异常激烈。沼泽里回荡着喊杀声和怪物的嘶吼声。经过一番苦战，终于解决完所有怪物。村民们看着满地的怪物尸体，再看看贝莲加尔和他的狼崽，脸上露出愧疚的神色。贝莲加尔带着狼崽走到我面前，缓缓变回人形。他伸出手，眼神中充满感激：“谢谢你，猎魔人，这是你要的情报。”我握住他的手，真诚地说：“也谢谢你，让我知道狼人不全是嗜血的怪物。”贝莲加尔带着狼崽转身离开，月光温柔地洒在他们身上，为他们的身影镀上一层银色的光晕。看着他们渐渐消失在迷雾笼罩的沼泽深处，我知道这片神秘而危险的沼泽里还有许多不为人知的故事，等待着我去探寻。而这次与狼共舞的经历，也让我深刻明白，不能仅凭外表就去判断善恶。在这个充满未知的世界里，真相往往隐藏在表象之下。老巫域的盛宴，刚踏入驼背泥沼，浓稠如粥的雾气便像张湿漉漉的大网，不由分说地糊在脸上，呛得人喘不过气。脚下的烂泥咕叽咕叽，只想每走一步都像踩在巨兽的胃袋上，黏腻的触感从靴底一路渗进骨子里，时不时还冒出几个泛着气泡的黑水坑，里头飘着半腐烂的青蛙尸体，肿胀的肚皮翻在水面，空洞的眼窝里钻出成群的蛆虫。我攥紧腰间的反魔法炸弹，金属外可被手心的焊进的发凉，喉咙发紧的咽了口唾沫。这地方比贝莲加尔描述的还要邪乎10倍，空气中浮动的每一丝气息都仿佛带着恶意。溪里的狼头徽章就在这儿，我小声给自己打气，声音却在雾气中碎成断断续续的颤音。话音未落，头顶突然传来一阵“咯咯”的怪笑，那笑声像是生锈的齿轮相互摩擦，尖锐的让人牙酸。抬头一看，3只缠着藤蔓的破布娃娃正倒挂在树上，它们的脖梗以诡异的角度扭曲着，空洞的纽扣眼睛直勾勾盯着我，嘴角还沾着暗红的血迹，仿佛刚饱餐过什么。我头皮瞬间发麻，手不受控制的一抖，差点把炸弹扔出去，心脏在胸腔里疯狂跳动，仿佛要冲破肋骨的束缚。突然，眼前的景象天旋地转，原本泥泞的小路在扭曲中变成了铺满玫瑰花瓣的大道，馥郁的花香混合着腐臭，令人作呕。远处传来欢快的音乐声，小提琴的旋律中却暗藏着尖锐的杂音。我眨了眨眼，看见西里穿着白裙子，正朝我招手，脸上挂着熟悉的笑容：“快来啊，老姐妹们准备了盛宴。”可她身后飘着的分明是老巫域们青灰色的长袍，那些布料上还爬满了蠕动的黑色虫子。是幻象！记忆如闪电般劈开迷雾，我猛地清醒过来，指尖触到炸弹的瞬间，掌心的老茧与粗糙的外壳摩擦出细微的响动。我咬牙摸出反魔法炸弹，狠狠砸在地上，金属撞击地面的脆响惊飞了树梢的夜宵。轰的一声巨响，紫色的魔法涟漪如潮水般炸开，空气中弥漫着刺鼻的硫磺味。眼前的美景瞬间破碎，玫瑰花瓣化作黑色的灰烬，露出真实的沼泽。而在10几米外的枯树洞里，3只眼睛泛着绿光的老巫婆正交头接耳，中间那个缺了半张脸的芝婆，怀里抱着的可不就是溪里的狼头徽章？徽章在他枯骨般的手指间泛着冷光，狼眼处的血迹刺得人眼眶生疼。臭猎魔人，坏我们好事！芝婆尖叫着，
腐烂的皮肉随着声音颤动，一块块腐肉从脸上剥落，掉进泥里，发出扑哧的声响。他一挥爪子，无数藤蔓从地里钻出，藤蔓上布满尖刺和粘液，像蛇一样缠住我的脚踝。我抽出银剑猛砍，剑刃却只在藤蔓上砍出几道白痕，反震力震得虎口发麻。该死！我踉跄着摸出雷霆药水，瓶塞弹出的瞬间，浓烈的药味混合着沼泽的腐臭冲进鼻腔，仰头一饮而尽。药水顺着喉咙烧进胃里，像吞下一团火，全身的血管都像通了电似的发麻，皮肤上泛起细密的蓝光。趁着药效发作，我踩着旁边腐烂的树干纵身一跃，躲开芝婆甩来的毒唾液。那团泛着绿色泡沫的毒液砸在地上，瞬间腐蚀出一个冒着白烟的深坑。树洞迷宫里到处是交错的钟乳石，尖锐的石笋从头顶垂落，仿佛随时会刺下来。我绕着石柱狂奔，芝婆的触须砰砰砸在石壁上，溅起的碎石子打得我脸颊生疼，火辣辣的感觉混着药水的灼烧感，几乎要让人失去理智。尝尝这个！我甩出亚登法印，在地上画出魔法阵，符文亮起的瞬间，芝婆刚踩进去就发出刺耳的惨叫，她的脚在魔法阵中冒出青烟，皮肤迅速溃烂。可还没等我高兴，她残缺的脸上突然裂开诡异的笑容，嘴里的牙齿一颗颗脱落，掉在地上发出哒哒的声响。太晚了！说着，她身后的墙壁轰然倒塌，密密麻麻的小妖怪如潮水般涌来。那些怪物只有孩童大小，却长着扭曲的面孔和锋利的爪子，它们发出尖锐的嘶叫，唾液滴落在地上，腐蚀出一个个小坑。我头皮发麻，手忙脚乱地举起剑，余光瞥见芝婆胸口那颗跳动的黑色心脏，正是贝莲加尔说的弱点。那心脏表面布满血管，像活物般收缩跳动，每一次搏动都伴随着令人作呕的声响。拼了！药水带来的眩晕感如潮水般涌来，视线开始模糊，双腿也像灌了铅一样沉重。但想到西里焦急的眼神，我咬着牙强撑着冲上前。芝婆的爪子擦着我的头皮划过，带起几缕白发，我能清晰地感受到那爪子上的腐臭气息。千钧一发之际，我一个翻滚钻到她身下，银剑狠狠刺进那颗心脏。啊！芝婆发出震天的惨叫，身体开始分崩离析，黑色的血液如喷泉般涌出，溅在我的脸上、身上，化作一堆腥臭的烂泥，空气中弥漫着令人窒息的恶臭。我瘫坐在地上，大口喘着粗气，肺叶像拉风箱般剧烈起伏，伸手从泥堆里摸出狼头徽章，指尖触到徽章的瞬间，仿佛能感受到溪里留下的温度。徽章还带着余温，狼眼上的血迹却让我心头一紧。远处传来老巫婆们的咒骂声，但我顾不上这些，小心翼翼地擦干净徽章，让它重新恢复往日的光泽。溪里等着我，我轻声呢喃，声音里满是坚定与温柔，将徽章紧紧攥在手心，仿佛抓住了唯一的希望。诺维格瑞的城门，远远望见诺维格瑞的高墙时，我感觉自己的眼睛都快瞪圆了。这哪是城啊，简直就是座插满塔楼的钢铁巨兽。高耸入云的城墙泛着灰黑色的冷光，每隔几十米就有一座箭塔威严耸立，塔顶飘扬的旗帜在风中猎猎作响。城门口挤满了商人、乞丐和卫兵，吆喝声、咒骂声混着烤肉摊的香味，熏得人脑袋发晕。装满货物的马车在狭窄的道路上艰难挪动，车轮碾过石板路，发出咕噜咕噜的声响，时不时还伴随着车夫的叫骂。我刚想往城里挤，突然被3个破衣烂衫的家伙拦住了去路。为首的秃头脸开缺了门牙的嘴，露出一口黄牙，嘴角还沾着不明的污渍。身后2人晃着生锈的匕首，眼神里满是不怀好意。秃头上下打量着我，眼神像毒蛇一般在我身上游走。外地人想进城，先交过路费。他伸出脏兮兮的手，掌心向上，还故意晃了晃，那模样仿佛我要是不从，下一秒就要动手。我下意识地握住剑柄，指节因为用力而微微发白。可就在这时，我突然瞥见秃头腰间别着的昆特牌，那不是稀有卡烂泥怪吗？我的眼睛瞬间亮了起来，嘴角一扬，把剑往回一推，脸上挂着自信的笑容，从怀里掏出自己的牌组晃了晃。要不这样，咱们打局昆特牌，你赢了我给双倍，我赢了卡牌归我，怎么样？秃头愣了一下，随即爆发出一阵大笑，口水都喷到了我脸上。就你，老子可是诺维格瑞的乞丐王！兄弟们，看好了，让这小子知道什么叫排解。他一边说，一边从腰间抽出牌组，动作熟练的像是经过了无数次的演练。牌局刚摆开，周围就围满了看热闹的人，大家你一言我一语，议论纷纷。这外地人怕是不知道乞丐王的厉害，说不定能有好戏看。各种声音在我耳边响起。乞丐王甩出一张10人魔，得意的冲我挑眉，那眼神仿佛在说，这局我赢定了。
我不动声色地摸出天气双雾，随着卡牌落地，一道白色的雾气在虚拟战场上弥漫开来。他的卡牌攻击力瞬间清零，他脸上的笑容一下子僵住了，眼睛瞪得老大，嘴巴张得都能塞下一个鸡蛋。该我了！我甩出北方领域骑士团，配合领袖技能直接清场。看着自己满盘皆输的牌局，乞丐王的脸涨得通红，像个熟透的番茄。他猛地把烂泥怪摔在我面前，狠狠地说：“算你小子运气好，滚！”我美滋滋地把卡牌塞进兜里，心里别提多得意了。刚走进城，就听见不远处的酒吧传来熟悉的歌声，那旋律轻快又带着一丝不羁，我一下子就听出了是丹德里恩的风格。推门一看，好家伙，丹德里恩正搂着2个姑娘，醉醺醺地弹着鲁特琴。他的头发乱糟糟的，衣服上还沾着酒渍，脸上泛着不正常的红晕。看见我，他差点从椅子上摔下来，眼睛瞪得大大的，兴奋地大喊：“我的老天爷，白狼，快过来！”他一把拽住我，身上的酒气喷得我直皱眉。女爵的妹妹失踪了，整个诺维格瑞都在传，这可是个大新闻，咱们得……话音未落，一个穿着华贵的卫兵冲了进来，他的铠甲擦得锃亮，胸前的徽章在灯光下闪闪发亮。可此刻他的脸色却惨白如纸，呼吸急促。猎魔人，女爵有请，有人在花园发现了。他压低声音，眼神里满是恐惧，一具被开膛破肚的女尸。丹德里恩的酒瞬间醒了一半，他一把推开身边的姑娘，蹭的一下从椅子上站起来，拉着我就往外跑。走，这事儿肯定不简单。调查过程比我想的还复杂。酒馆老板一边擦拭着酒杯，一边心有余悸地说：“死者失踪前和神秘人争吵过，那神秘人戴着兜帽，看不清脸，可守卫却坚称当晚无人进出，还拍着胸脯保证自己绝不会记错。更要命的是，每问一个人，线索就像毛线团似的越搅越乱。当我在下水道找到关键证人时，却发现他早就被人灭口了。昏暗的下水道里弥漫着刺鼻的恶臭，他的尸体蜷缩在角落里，脸上还带着惊恐的表情。我蹲在尸体旁，攥着半张烧焦的乐谱，眉头紧紧皱在一起，突然意识到这案子的每一个选择都像昆特牌局里的出牌，走错一步就可能满盘皆输。昆特牌大师的诞生。诺维格瑞的石板路在烈日炙烤下泛起层层热浪，空气里漂浮着尘土与烤面包的焦香，可我满脑子都是昆特牌，哪还顾得上脚下快要烫穿靴子的温度。自从在昏暗潮湿的乞丐窝，凭借一手绝妙的战术从乞丐王手里迎来那张皱巴巴的烂泥怪卡牌，我就像被施了魔咒似的，整个人都陷进了昆特牌的世界。走在街上，只要眼角瞥见有人蹲在墙角摆弄卡牌，哪怕隔着3条街，穿过熙熙攘攘的人群，我也能立刻像嗅到腥味的鲨鱼一样拨开行人，大步流星地冲过去。铁匠铺里，熊熊燃烧的炉火将整个屋子照得通红，烧得发红的铁块在铁砧上迸溅出密集的火星，叮叮当当的打铁声震得人耳膜发疼，连说话都得扯着嗓子喊。我却毫不在意这嘈杂的环境，一把将牌往满是油污和铁屑的桌子上重重一拍，溅起的铁屑落在牌面上，也懒得屈服。再来一局！我扯着嗓子冲正在挥舞铁锤的铁匠喊，眼神死死盯着他腰间别着的卡牌夹。你那张实质新卡牌，今天我非拿到手不可。铁匠闻言停下手中的活计，擦了把脸上混着汗水和煤灰的脏脸，嘴角挂着不屑的笑，露出一口被烟熏黄的牙齿。就你，先赢了我再说。他甩出卡牌时，手臂上结实的肌肉跟着抖动，动作充满力量感。可我眼睛都不眨一下，目光紧紧锁定在每一张牌上，冷静地应对他的每一次出牌，大脑飞速运转着破解之法。当我最后甩出决胜牌，他瞪大了布满血丝的眼睛，手里的铁锤差点掉在脚上，脸上满是不可置信。这怎么可能？那模样就像见了鬼似的。酒馆里更是成了我的主战场，士兵们划拳的吆喝声，酒杯碰撞的叮当声，醉汉们跑调的歌声，在我耳朵里都成了无关紧要的背景音。我一把推开面前盛满卖酒的酒杯，酒液洒出来，浸湿了袖子和桌面。我也不在乎，眼神凶狠，气势汹汹地扫视着周围。别扯那些没用的，有本事用牌说话。一个满脸络腮胡、浑身酒气的士兵醉醺醺地凑过来，打了个响亮的酒嗝，酒气喷在我脸上。他眯着眼睛，挑衅道：“来就来，输了可别哭鼻子。”结果几轮激烈的对战下来，他的脸色从一开始的得意，慢慢变成了涨红，最后红着脸，极不情愿地把最宝贝的卡牌拍在桌上，嘴里还嘟囔着：“邪门了，肯定是你使诈。”最疯狂的一次，我偶然听说教堂门口那位总是一脸庄严的主教，手里藏着一张稀有的女夜魔卡牌。我在教堂门口徘徊了好久，
终于等到主教带着十字架，神情肃穆地走出来。我深吸一口气，愣是厚着脸皮凑了上去，挤出一个笑脸：“大人，听说你有张厉害的女夜魔，要不切磋一局？”主教原本平静的表情瞬间从惊讶变成了哭笑不得，周围的信徒们也纷纷投来异样的目光，那眼神就像在看一个疯子。可我才不管这些，软磨硬泡了半天，又是说好话，又是保证不会打扰教堂清静，终于说动主教答应来一局。当我凭借实力赢下那张卡牌时，主教无奈地摇摇头，语气带着几分感慨：年轻人对昆特牌如此执着，也算是一种修行吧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在经历无数次对战，跑遍诺维格瑞的大街小巷后，我终于集齐了大半套怪物卡牌。可当我听说城里要举办一场盛大的大赌局，冠军能拿到传说中的世界毁灭者领袖牌时，心里又开始痒痒了。那股渴望胜利、收集卡牌的劲头一下子又冒了出来。我赶忙揣着精心搭配了许久的北方阵营天气卡组，火急火燎地往酒馆冲。一路上脚步匆忙，不小心撞翻了小贩的水果摊，苹果、橘子滚了一地。小贩的叫骂声在身后响起，我却顾不上道歉，只是回头喊了句对不住，就继续朝着酒馆狂奔。酒馆里挤得水泄不通，烟雾缭绕，酒气和汗味混在一起，呛得人直咳嗽。主持人站在桌子上，手里高举着那张金灿灿、闪着诱人光芒的世界毁灭者卡牌，扯着嗓子大声喊：想挑战的先打败前3轮对手，输了的把最珍贵的卡牌留下。我盯着那张卡牌，喉咙发紧，狠狠咽了咽口水，心脏在胸腔里砰砰直跳，迫不及待的第一个跳上桌子，声音洪亮的喊道：我来！第1轮对手是个满脸横肉的赏金猎人，他甩出战争熊10，露出一口大黄牙，冲我恶狠狠地笑，眼神里满是轻蔑。小子，准备好把卡牌交出来吧。我嘴角微微上扬，露出一个自信的笑容，不慌不忙地摸出天气、冰霜卡牌。随着卡牌落下，一股寒意弥漫开来，他的卡牌瞬间被冻住，动弹不得。接着我甩出食尸鬼群补刀，看着他的表情从得意变成震惊，最后长得比猪肝还红，气得他一把摔下卡牌，嘴里骂骂咧咧地挤出一句：算你小子运气好，然后便气冲冲地走了。一路过关斩将，终于到了决赛。对手是个戴着金丝眼镜、穿着考究的贵族，他坐在椅子上，优雅地抿了口酒，慢条斯理地出牌，脸上带着胜券在握的笑容，语气带着一丝嘲讽：听说你擅长天气流，可惜我早有准备。说着，他接连召唤出免疫天气的蝎尾狮，周围的观众发出阵阵惊呼，气氛一下子紧张起来。我感觉手心全是汗，心脏也快得不行，后背都被汗水浸湿了。我偷偷瞥了眼台下，发现丹德里恩正攥着拳头，满脸紧张地为我加油打气，还不时朝我比出鼓励的手势。我咬咬牙，暗自给自己鼓劲，摸出压箱底的阿尔德法印燃烧，这张卡能无视免疫直接清场，成败在此一举。当世界毁灭者领袖牌落在我手里时，酒馆里的欢呼声简直要把屋顶掀翻，人们挥舞着手臂，大声叫好，酒杯碰撞声、跺脚声此起彼伏。丹德里恩激动地跳上桌子，搂着我的脖子，扯着嗓子大喊：瞧见没，这就是我兄弟昆特牌之神。我盯着卡牌上那个举着巨斧威风凛凛的战士，突然弹出金光闪闪的提示：解锁成就昆特牌大师。我咧着嘴傻笑，心里想着，西里要是知道我现在这么威风，肯定得后悔当初小看我。以后诺维格瑞的昆特牌界就由我1号了。特丽斯的抉择。诺维格瑞的雨如泣如诉地下着，细密的雨丝斜斜划过铅灰色的天空，顺着特丽斯蓬松的红色卷发蜿蜒而下，在她天鹅绒质地的紫色斗篷上晕开深色的痕迹。她站在镶着彩色玻璃的窗前，望着街道上匆匆避雨的行人，卖花姑娘抱紧被雨水打蔫的花束仓皇奔跑。酒馆门口，醉汉被同伴拽着踉跄前行，积水在马蹄下炸开银色的水花。特丽斯的手指无意识地摩挲着颈间的水晶项链，冰凉的棱角硌着掌心。那是去年寒冬杰洛特从矮人商贩手中淘来的礼物，此刻却像一团滚烫的火，灼烧着他的皮肤。房间里弥漫着潮湿的霉味，壁炉里的火苗在穿堂风的吹拂下忽明忽暗，将他的影子扭曲地投射在斑驳的墙面上，宛如他此刻支离破碎的内心。我不能再这样下去了，特丽斯对着玻璃窗轻声呢喃。呼出的白雾在冰冷的玻璃上短暂凝结，他的声音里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哽咽，尾音微微颤抖，记忆如潮水般涌来。在凯尔莫罕的雪夜，杰洛特默默为他披上厚实的狼皮斗篷，面对狂烈的追击，他毫不犹豫地挡在他身前。银剑在月光下划出耀眼的弧光，还有那些在篝火旁分享的静谧时光，他
他讲述着旅途中的奇闻异事，偶尔露出的浅笑让人心醉。每一次并肩作战时，他身上淡淡的青草混着皮革的气息，总能让他在恐惧中感到安心。可当他的思绪转向北方的科维尔，那里的天空正笼罩在猎巫运动的阴影下，无数法师被绑在火刑柱上，绝望的哭喊穿透记忆，刺痛耳膜。魔法世界的纷争，人类与非人类种族之间日益尖锐的矛盾，像无数根荆棘编织成的枷锁，紧紧勒住他的咽喉，让他无法喘息。叩叩，门外传来2声轻响，像是蝴蝶的翅膀掠过门板。请进。特丽丝转身时，裙摆扫过地上散落的羊皮卷，那些记载着魔法咒语和庇护所设计图的纸张被带起，又轻轻落下。杰洛特站在门口，雨水顺着他的白发滴落，在肩头汇成细流，银色的剑桥上水珠不断滚落，在地板上积成小小的水洼。他的眼睛像冬日的湖水，幽深而沉静，却紧紧盯着特丽丝，仿佛想要从他闪躲的目光中读出答案。雨下的真大，他的声音低沉沙哑，带着长途跋涉后的疲惫，却刻意装作漫不经心。特丽丝勉强扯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容，发梢滴落的雨水顺着脸颊滑进衣领。是啊，就像我的心情一样，乱成一团。他走到桌边，拿起那杯早已凉透的茶，青瓷杯上还留着他上次饮用时的口红印，茶汁泛着浑浊的褐色，抿入口中，苦涩的味道瞬间在舌尖蔓延，混着喉间的酸涩，几乎让他作呕。杰洛特，我们……他的手指紧紧握住茶杯，骨节因为用力而发白，杯身发出细微的咯咯声。我们之间的感情，我一直很珍惜。每次想到你为我做的一切，我的心就……话音戛然而止。他别过脸，望着窗外在雨幕中若隐若现的钟楼尖顶。可是我有我的使命。当我闭上眼睛，科维尔孩子们惊恐的面容就会浮现在眼前。我不能只顾着自己的幸福。杰洛特沉默良久，皮革靴子踏过地板的声音由远及近。他缓缓走到他身边，身上带着雨水的寒意，却让特丽丝忍不住想要靠近。我知道你有自己的选择。他的声音很平静，可特丽丝敏锐地捕捉到他喉结的剧烈滚动。无论你决定什么，我都会尊重。说着，他的指尖悬在他发梢上方，最终却无力地垂落。特丽丝的眼眶瞬间被泪水充盈，视线变得模糊。他深吸一口气，努力让声音保持平稳。我想去科维尔，那里的森林深处有座废弃的城堡，我可以在那里建立一个庇护所，用魔法结界保护那些被追捕的法师和非人类种族。说到这里，他转过头直视杰洛特，眼中闪烁着坚定的光芒，却也藏着深深的不舍。但是这也意味着我要离开这里，离开你，也许短时间内，甚至永远。他的声音突然颤抖起来，再也说不下去。房间里陷入了令人窒息的沉默，唯有雨声不停地敲打着窗户，或者壁炉里木柴燃烧的噼啪声。杰洛特伸出手，指腹轻轻擦去特丽丝脸颊上的泪水，粗糙的触感带着熟悉的温度，却让他的心猛地抽搐。如果这是你想要的，我会支持你。他的声音轻得像一声叹息，就像你当年支持我寻找西里一样。谢谢你，杰洛特。特丽丝踮起脚尖，在他脸颊上轻轻一吻，感受着他皮肤下微微的颤动。他转身走向堆满衣物的橡木箱，每一件衣服的折叠处都藏着回忆。那件绣着金线的礼服是他们在陶森特参加宴会时穿的，带着补丁的羊毛衫是他为他在旅途中赶制的。他的动作缓慢而沉重，仿佛每拿起一件物品就卸下了一份沉甸甸的情感。当特丽丝背起行囊，站在门口回望时，杰洛特依然站在原地，白发在昏暗的光线下泛着苍白。他的身影显得那么孤单，却挺直着脊背，像一座永远守护的雕像。保重！特丽丝的声音淹没在雨声中，她咬着嘴唇，头也不回地冲进雨幕。冰冷的雨水打在脸上，泪水混着雨水滑进嘴角，咸涩的滋味在口腔里蔓延。他知道这一次的离别或许就是永远，但他更明白，有些责任比个人的幸福更沉重，有些路注定只能一个人走，而他的这个抉择终将如投入湖面的石子，激起层层涟漪，改变许多人的命运。石凯利杰的风暴，渡轮在暗蓝色的怒涛中剧烈颠簸，船身两侧翻涌的浪花如同被激怒的海兽，狠狠拍打着船舷。咸腥的海风裹着冰碴子劈头盖脸砸来，冻得我牙齿止不住的打颤。远远望去，石凯利杰群岛仿佛是诸神随手丢弃的黑色巨岩，尖锐的礁石上垂挂着晶莹剔透的冰凌，在阴沉的天光下泛着冷冽的幽光。半山腰零星散落的村落升起几缕稀疏的炊烟，却很快被狂风卷成细丝，消散在灰蒙蒙的天际。船老大吐了口混着烟草渣的浓痰，布满裂口的嘴角扯出一抹似笑非笑的弧度。外乡人，这就到诸神遗弃的地方了，希望你的骨头够硬，别被这儿的风雪和妖怪给嚼碎了。刚踩上湿漉漉的木质码头，震耳欲聋的战吼声便刺破呼啸的风声传来，人群如潮水般向两侧分开。
露出中央2个肌肉虬结的汉子，他们挥舞着寒光闪闪的战斧，斧刃相撞时迸溅出的火星如同流星坠落，在雪地上烫出一个个焦黑的坑痕。这是国王的赌局！旁边满脸皱纹的老渔民扯着沙哑的嗓子大喊，海风把他的话撕得支离破碎。谁能解决部落纷争，就能当史凯利杰的王。我踮起脚尖，从拥挤的人缝里望见人群中站着个身披猩红披风的女战士凯瑞斯，她腰间的佩剑在风雪中微微晃动，眼神锐利的如同盘旋在悬崖上的雄鹰，正紧紧盯着场中局势，眉间拧起的纹路透露出几分不耐烦。突然，光头壮汉猛地发力，将对手狠狠砸进其腰身的雪堆里，扬起大片雪雾。他高举战斧，脖颈上抱起的青筋如同扭曲的蚯蚓，声嘶力竭的狂吼。还有谁？凯瑞斯冷哼一声，猩红披风在风中猎猎作响，他拨开挡路的人群，踩着积雪大步上前，靴子踩出嘎吱嘎吱的声响。就凭你这蛮力，也配统治群岛？壮汉涨红着脸，二话不说抡起战斧就劈，风声裹挟着寒意扑面而来。凯瑞斯身形一闪，敏捷的侧身躲过，寒光闪烁的匕首已经抵住对方咽喉，冰凉的金属贴着壮汉抱起的青筋。听说你弟弟的船队在海上失踪，是被对岸的国王劫了。与其在这儿耀武扬威，不如咱们聊聊怎么把损失夺回来。我站在人群里看得目瞪口呆，这女人不仅身手矫健，脑子更是转得飞快。只见壮汉原本胀紫的脸渐渐褪去血色，握着战斧的手也微微颤抖。等凯瑞斯三言两语说服壮汉，人群中爆发出雷鸣般的欢呼，此起彼伏的叫好声几乎要掀翻低垂的云层。他转身时一眼瞥见我，眼神瞬间亮了起来，大步走过来，皮靴踩碎地上的薄冰。猎魔人，听说你在诺维格瑞大闹一场，帮我稳住其他部落，事后少不了你的好处。事成之后，整个史凯利杰的酒馆，你喝酒都算我的。我摸着下巴思索片刻，反正寻找西里也需要线索，便爽快地点了点头。在帮凯瑞斯调解了几个部落的争端后，终于从一位神秘的老萨满口中打听到西里的踪迹。他去了乌德维克岛。乘船靠近时，整座岛仿佛被一团浓稠的黑雾吞噬，岸边高耸的冰川泛着诡异的幽蓝光芒，如同巨人的獠牙。我攥着从铁匠那儿软磨硬泡买下的烈性炸弹，金属外壳在掌心沁出丝丝凉意，深吸一口气给自己打气，希望这玩意儿真能炸开冰墙，不然就得像只无头苍蝇瞎转悠了。沿着近乎垂直的陡峭冰壁攀爬，刺骨的寒风灌进领口，冻得手指失去知觉，每抓握一次冰镐都像是触碰烧红的烙铁。突然，脚下的冰面传来轰隆巨响，整座山剧烈摇晃，冰屑如雨点般簌簌落下。我顾不上查看情况，慌忙将炸弹塞进冰缝，扯动引线的瞬间，心脏几乎要从嗓子眼蹦出来。轰！震耳欲聋的爆炸声响起，冰墙被炸出一个巨大的缺口，刺骨的寒风裹挟着雪片汹涌而出，吹得人睁不开眼。洞里漆黑一片，唯有远处传来的脚步声，如同沉重的鼓点，一下下敲击着我的神经。外来者，为何打扰我的安眠？低沉的声音仿佛从地心深处传来，震得耳膜生疼。巨型妖灵克拉奇奎特缓缓从阴影中走出，他庞大的身躯足有3层楼高，腐烂的伤口中不断爬出冰蓝色的虫子，散发着令人作呕的腐臭气息，独眼中闪烁的幽绿光芒如同2团鬼火。我抽出银剑，剑刃在黑暗中泛着冷光，手心却满是冷汗。找个人，他叫西里，要是你知道他的下落，最好赶紧说出来。巨妖发出震天的怒吼，声波震得周围的冰壁簌簌剥落。他挥起蒲扇大的手掌朝我拍来，我就地翻滚，锋利的指甲擦着衣角划过，撕裂声清晰可闻。我挥剑砍向他的脚踝，却只在坚硬的皮肤留下一道白痕。他抓起冰块狠狠砸来，我一边狼狈的躲避，一边甩出亚登法印，魔法阵在冰面上亮起幽蓝的光芒。趁着他被魔法圈困住的刹那，我咬紧牙关，将剩下的炸弹一股脑塞进他腰间不断渗血的伤口。轰隆！巨响震天，巨妖的身体轰然炸开，化作漫天冰雾。雾气渐渐消散，我终于在冰壁上找到西里留下的狼头标记。那熟悉的刻痕此刻在眼中无比清晰，这次真的离他不远了。迷雾之岛的预言，浓稠的迷雾宛如被施了定身咒的墨团，严严实实的将整座岛屿裹成密不透风的茧。我举着的油灯在雾中明明灭灭，昏黄的光晕只能勉强照亮身前3步之地。脚下布满青苔的石板路滑腻得像抹了油，每走一步都得小心翼翼，生怕一个不留神就摔个狗啃泥。突然，靴子咕叽一声陷进积水坑，溅起的水花里，半片泛着幽幽紫光的鳞片打着旋儿飘了出来。那形状，那色泽，分明和西里斗篷上的装饰如出一辙。我的心瞬间提到了嗓子眼，仿佛下一秒就要从喉咙里蹦出来，顾不上积水灌进靴子里的刺骨寒意，
拔腿就朝着林子深处狂奔，树枝抽在脸上生疼，也全然不顾。站住！猎魔人！一个清亮的如同山涧清泉的声音冷不丁从树后炸响。我猛地刹住脚步，手已经本能地握住了剑柄。红头发的女术士凯拉转着魔杖，迈着轻快的步子踱了出来，那嘴角扬起的弧度甜得发腻，就像抹了3斤蜂蜜，可眼底却透着股让人发毛的阴冷。找西里对吧？他故意拖长了尾音，晃了晃手里那张边角卷起泛着陈旧黄斑的羊皮卷。巧了，我知道他在哪儿。不过嘛，想要情报总得拿点东西交换。听说你手头有能救人性命的治疗瘟疫秘方。我不动声色地攥紧剑柄，为了那些被瘟疫折磨得不成人形的村民模样，瞬间在脑海里翻涌。干裂的嘴唇，深陷的眼窝，咳出血沫的惨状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努力让自己的声音听起来镇定些。秘方可以给你，但你得先带我去见他。我死死盯着他碧绿色的瞳孔，像在盯着狡猾的狐狸，试图从那片碧绿中揪出哪怕一丝谎言的蛛丝马迹。凯拉却突然咯咯笑起来，笑声尖锐的刺耳。魔杖间，噗的蹦出一团妖异的紫色火焰。真可惜，你选了最难的路。他话音刚落，四周的灌木丛就传来窸窸窣窣的响动，仿佛有无数毒蛇在草丛里游走。我的汗毛瞬间竖了起来，10几只浑身披着粗糙石甲的蜥蜴破土而出，那模样活像从地狱爬出来的怪物。它们张开满是匕首般尖牙的大嘴，喷出阵阵灰白色雾气，所过之处，石头表面瞬间泛起一层诡异的白霜，空气里也弥漫开一股刺鼻的腥臭味。石化蜥蜴！我暗骂一声，来不及多想，手腕一抖，甩出阿尔德法印。蓝色的火焰如离弦之箭撞向蜥蜴群，轰然炸开一片耀眼的火光。可这些怪物只是随意抖了抖身子，石甲上的焦痕竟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开始愈合，看得我头皮发麻。凯拉抱着胳膊站在远处，脸上挂着看好戏的 smirk。 放弃吧，乖乖交出秘方，说不定我还能给你个痛快。汗水顺着我的额头滑进眼睛，折得生疼。我胡乱抹了一把脸，就在这电光火石间，瞥见蜥蜴眼睛下方有块微微凸起的软肉，那油亮的质感和坚硬的石甲形成鲜明对比。就是这儿！我咬的牙齿咯咯作响，趁着一只蜥蜴张牙舞爪扑过来的瞬间，猛地一蹬地面高高跃起，银剑带着寒光狠狠刺进他的眼睛。蜥蜴发出一声撕心裂肺的惨叫，身体轰然炸裂，化作一地碎石。当最后一只蜥蜴倒下时，我整个人脱力般瘫坐在地，身上的衣服破破烂烂地挂在身上，到处都是被利爪抓出的口子，鲜血混着汗水把布料粘在伤口上。再抬头，凯拉早就没了踪影，只剩那张羊皮卷孤零零地在地上打着转，被风吹得哗啦哗啦响。我喘着粗气，强撑着爬起来，在废墟里翻找。也不知过了多久，终于在墙角不起眼的石头上发现了一个刻痕，扭曲的榔头，和乌德维克岛上的标记有些相似，可这次榔头周围多了一圈细密的螺旋纹路，看上去就像个正在飞速旋转的时空漩涡。时空裂痕，叶奈法曾经说过的话，此刻在耳边炸响。我颤抖着伸出手指，轻轻抚过刻痕，冰凉的触感中似乎还残留着一丝若有若无的魔法波动，酥酥麻麻地顺着指尖传遍全身。看来西里不仅来过这里，还在想尽办法撕开时空的缝隙。我握紧拳头，指甲深深掐进掌心，抬头望向依旧浓稠如墨的雾霭深处，在心底暗暗发誓，不管你藏在哪个时空，就算踏遍天涯海角，我都会找到你。凯尔莫罕的战前会议，推开凯尔莫罕那扇斑驳的铁门时，铁锈如同深秋凋零的枯叶，簌簌往下掉落，吱呀作响的开门声，仿佛是这座古老堡垒在发出沉重的叹息。熟悉的寒风裹着松针特有的苦涩气息扑面而来，可我哪有心思怀旧？身后跟着的西里正缩着肩膀，把自己严严实实地裹在那件破旧的斗篷里，活脱脱像只炸毛的小猫，警惕地打量着四周。这里还是老样子，连蜘蛛网上的灰尘都没换过位置。他一边说着，一边用脚踢开脚边的枯枝，可嘴角那抹若隐若现的笑意却怎么也藏不住，出卖了他内心的一丝欣喜。西里，叶奈法的声音如同清脆的银铃从塔楼顶端传来，紧接着一抹火红的身影出现，红发女巫裙摆飞扬，仿佛一团跃动的火焰，眨眼间就冲到了我们面前。她张开双臂，一把将西里搂进怀里，抱得那样紧，仿佛生怕一松手，西里就会再次消失不见。她的手指颤抖着，轻轻抚过西里凌乱的发丝，眼眶瞬间泛红。再乱跑，我就用魔法把你锁在我眼皮子底下。那声音里满是责备，却更藏着深深的担忧。特丽丝也小跑着赶了过来，眼里噙着晶莹的泪花，伸手轻轻戳了戳西里的脸颊，看看都瘦成什么样了，待会儿给你做蜂蜜蛋糕，吃10块。那语气就像心疼孩子的母亲。
兰伯特从锻造房探出头来，整张脸被烟灰抹得跟锅底似的，只露出2只滴溜溜转的眼睛。杰洛特，你可算回来了，铁匠炉都快被我敲烂了。他扯着嗓子喊道，大踏步向我们走来，走到跟前，重重地捶了下我的肩膀，那力道疼得我忍不住龇牙咧嘴。正好，咱们得商量怎么对付那帮狂猎。他突然压低声音，神色也变得格外严肃，眼神里满是忧虑。听说他们这次带了能撕裂空间的武器。这话一出，空气仿佛都瞬间凝固了几分。大厅里，壁炉中木柴燃烧的噼啪作响，跳动的火苗将众人的影子投射在墙壁上，忽明忽暗。众人围坐在长桌旁，气氛凝重的让人喘不过气。叶奈法摊开皱巴巴的地图，指尖缓缓划过凯尔莫罕的防御工事，眉头紧锁。东边悬崖地势陡峭，是防守的弱点，得布置魔法屏障。南边山谷地形复杂，可以设下陷阱。说着，他抬头看向我，眼神坚定的如同磐石。杰洛特，你带着西里去藏书阁，找学派图纸，打造师匠级装备能大大提升战力。我刚要应声，西里突然的一下站了起来，椅子在地面摩擦，发出刺耳的声响。我不需要躲在后面，他的蓝眼睛里闪烁着倔强的光芒，像2团燃烧的火焰。我要去悬崖边练习操控时间魔法，上次在迷雾之岛，我已经能短暂停滞时间了。那语气带着不容置疑的坚决。叶奈法皱起眉头，刚要开口劝阻，西里却抢先一步，语气诚恳又坚定，相信我，这是我们的机会。第二天一早，天还蒙蒙亮，锻造房里就已经叮当作响。我举着沉甸甸的铁锤，一下又一下地敲打着烧得通红的铁板，汗珠顺着鼻尖不断滴落，滴在滚烫的铁板上，呲的一声冒起白烟，腾起一股刺鼻的焦糊味。兰伯特在旁边忙前忙后地递着材料，嘴里还不停地念叨，猫套的关节处要特别加固，不然你打起来准扯着蛋。那模样活像个唠叨的老妈子。正说着，西里的声音从外面风风火火地传来，看好了。我们闻声赶紧跑到悬崖边，只见西里站在狂风之中，狂风呼啸着，将他的发丝吹得狂舞，如同黑色的绸缎在空中翻飞。他深吸一口气，双手猛地张开，刹那间，周围的雪花仿佛被施了定身咒，悬在半空一动不动，就连空中飞鸟的翅膀也停止了扇动，整个世界仿佛都在这一刻静止。可没过几秒，他的脸色突然变得煞白，身体一晃，单膝重重地跪在了地上。叶奈法心疼的惊叫一声，冲过去扶住他，别勉强。西里却擦掉嘴角渗出的血迹，咧嘴露出一个灿烂的笑容，眼神中满是不服输的劲儿。下次肯定能坚持更久。夜幕缓缓降临，凯尔莫罕的塔楼一盏接一盏亮起了灯火，在黑暗中如同一只只警惕的眼睛。我静静地站在庭院里，抚摸着新打造的狮匠级猫套，金属表面泛着冷峻的光泽，触手冰凉。远处隐隐传来狼嚎声，那声音悠长而凄厉，不知是同伴在呼应，还是预示着即将到来的风暴。但此刻看着身边忙碌的伙伴们，每个人都在为了即将到来的战斗全力以赴，我不自觉地握紧了拳头。无论如何，这次我们绝不退缩。狂猎入侵！原本晴朗的天空骤然暗了下来，仿佛被一只无形的巨手生生扯下了黑色帷幕。我下意识地抬头望去，一股寒意从脊椎窜上后脑勺，头皮瞬间发麻。密密麻麻的黑色战舰如同潮水般遮蔽了整个天空，船帆上狰狞的骷髅标志在狂风中猎猎作响，远远看去，就像是一大片散发着腐朽气息的黑云，正朝着凯尔莫罕无情地压过来。兰伯特紧紧握着斧头，指节因用力而发白，手臂止不住的微微颤抖，却还硬撑着扯出一抹凶狠的笑。来得正好，老子的斧头早就饥渴难耐了，今天非得在这帮怪物身上开几个窟窿。所有人准备，按计划行动。叶奈法的声音通过魔法在整个山谷炸响，带着不容置疑的威严。我和兰伯特立刻猫着腰，如同猎豹般冲进树林，脚下踩着厚厚的松针，发出簌簌的声响。我们争分夺秒地将马哈坎特调炸药埋在粗壮的树根下，那炸药沉甸甸的，每一块都分量十足，拿在手里仿佛能感受到其中蕴含的毁灭力量。兰伯特一边费力地挖坑，一边扭头看向我，脸上的烟灰早已被汗水冲出一道道深色的沟痕，眼神里却透着紧张与期待。杰洛特，你说这玩意儿真能把那些怪物炸上天？要是炸不死，咱们可就麻烦大了。我拍了拍他的肩膀，故作轻松地调侃道，要是不管用，咱们就等着被做成他们收藏室里的标本吧，说不定还能落个最顽强猎物的称号。话刚说完，一阵阴森刺骨的马蹄声就从树林深处传来，那声音像是来自地狱的丧钟，一下下敲击着心脏。狂猎骑士骑着骷髅战马，从弥漫的雾气中缓缓现身，他们身上的铠甲泛着幽蓝的冷光，手里的锁链流星锤飞速旋转，
发出呼呼的呼啸声。快引爆炸药！我大喊一声，迅速掏出碎石，手却因为紧张微微发抖。好不容易点燃引线，轰隆！震耳欲聋的爆炸声瞬间响起，火光冲天而起，照亮了整个树林。树木被炸得四分五裂，断枝残木漫天飞舞，狂烈骑士的残肢也如同雨点般纷纷落下，空气中弥漫着刺鼻的硝烟与血腥味。然而，狂烈的攻势远比想象中更加汹涌，一波倒下，立刻又有一波如同潮水般涌上来。我和兰伯特背靠背，在怪物的包围中奋力挥舞着武器。兰伯特怒吼着，一斧头劈开了一个骑士的头盔，我瞅准时机，一剑狠狠刺进对方的心脏。突然，我瞥见远处天空中一个巨大的紫色漩涡正在疯狂旋转，那诡异的光芒让人不寒而栗。那边有传送门，得把它关上，不然怪物会源源不断地涌过来。我指着传送门，大声对兰伯特喊道。兰伯特抹了把脸上混着血和汗的脏污，咧嘴露出一个满是血渍的笑容，眼中燃烧着斗志。走，让他们知道猎魔人的厉害可不是吹出来的。一边拼杀，一边朝着传送门艰难地突进。路上，狂烈的锁链如同毒蛇般不断甩过来，好几次擦着我的身体飞过，在地上留下深深的划痕。我甩出反魔法炸弹，紫色的魔法涟漪顿时炸开，几个骑着战马的骑士瞬间失去平衡，从空中坠落，战马摔在地上，瞬间化作一堆白骨。可就在我们即将接近传送门时，一个骑着巨型古龙的狂烈将军拦住了去路。他高高举起手中的古杖，天空中立刻落下密密麻麻的黑色闪电，所到之处，地面被炸出一个个焦黑的大坑。交给我！特丽斯的声音如同惊雷般从身后响起。我回头望去，只见他站在山顶，双手高举过头顶，头发被强大的魔法能量吹得向后飞扬，整个人仿佛被一团燃烧的紫色火焰所包裹，散发着令人敬畏的力量。陨石雨！随着他的大喊，天空中瞬间划过无数道耀眼的火光，巨大的陨石拖着长长的尾巴，呼啸着砸向狂烈的战舰。轰隆轰隆的爆炸声此起彼伏，战舰在陨石的轰击下被砸得四分五裂，碎片如同燃烧的流星划过夜空，照亮了整个战场。趁着这混乱的时机，我和兰伯特拼尽全力冲到传送门下方。我掏出最后的魔法炸弹，心跳快的几乎要冲破胸膛，大声喊道：兰伯特，掩护我！兰伯特像个不要命的疯子一样，挥舞着斧头冲向前方，怒吼着砍翻了几个试图阻拦的骑士。我死死盯着传送门，找准时机，用尽全身力气把炸弹扔了进去。耀眼的光芒瞬间闪过，传送门发出一阵刺耳的轰鸣，开始剧烈扭曲变形，最终砰的一声彻底关闭。战斗结束时，凯尔莫罕的庭院里堆满了狂烈的尸体，空气中弥漫着令人作呕的腐臭味。特丽斯累得瘫坐在地上，大口喘着粗气，脸色苍白如纸，叶奈法的头发乱糟糟的，魔法长袍也破破烂烂，失去了往日的优雅。而西里却还在挥舞着剑，眼神中闪烁着兴奋的光芒，意犹未尽。我望着这满目疮痍的战场，擦了擦脸上混合着血和汗的污渍，心中暗自思忖，这只是开始，真正的挑战还在后面，我们绝不能有丝毫的松懈。维瑟米尔的牺牲，空气中还弥漫着战斗后刺鼻的硝烟味，那是硫磺与血腥混杂的气息，仿佛一只无形的手紧紧扼住众人的喉咙。凯尔莫罕的庭院里一片狼藉，断裂的武器，破碎的盾牌散落一地，石块上凝结的暗红血迹在暮色中泛着诡异的光。我刚蹲下身子，粗糙的手掌触碰到兰伯特腿上浸透鲜血的布料，准备检查他的伤口，突然一阵刺骨的寒意顺着脊梁骨爬了上来，仿佛有一双冰冷的眼睛正死死盯着我的后背。我下意识地抬头，瞳孔猛地收缩，只见一道黑影如鬼魅般划破天空。狂烈将军艾瑞丁骑着古龙，那古龙巨大的翅膀每一次扇动，都卷起一阵强风，地面的枯叶与尘土被卷上半空。艾瑞丁宛如一颗黑色的流星般俯冲而下，他手中那把泛着幽蓝光芒的长剑，在昏暗的光线下闪烁着死神的气息，剑身周围萦绕的黑雾，仿佛是从地狱深处蔓延出来的触手。西里，小心！维瑟米尔的喊声几乎是从胸腔最深处迸发出来的，带着破锣般的嘶哑。老猎魔人那张布满皱纹的脸上，惊恐如同潮水般漫过每一道沟壑。他全然不顾自己刚经历过一场恶战，早已疲惫不堪的身躯，肌肉紧绷着猛地冲了出去，银白色的长发在风中凌乱飞舞，像一面残破的旗帜。而此时的西里正背对着艾瑞丁，专注地擦拭着手中的剑，剑身倒映着他认真的侧脸，丝毫没有察觉到身后迫在眉睫的危险。艾瑞丁的长剑带着凌厉的破空声，如毒蛇吐信般刺向西里的后背。那一瞬间，时间仿佛被拉长，空气中的尘埃都悬停在空中。千钧一发之际，维瑟米尔一个箭步挡在他身前，
金属刺入肉体的闷响，沉闷的如同重锤敲击在众人的心上。西里瞪大了眼睛，那双湛蓝的眸子中不可置信与恐惧交织，手中的剑当啷一声掉在地上，在寂静的庭院中发出清脆又刺耳的回响。维瑟米尔，他的尖叫声撕心裂肺，带着无尽的惊恐和绝望，仿佛整个世界都在这一刻崩塌。维瑟米尔的嘴角溢出鲜血，一滴一滴落在地上，晕染出一朵朵血色的花，他却强撑着露出一抹微笑，那笑容温柔的如同往常教导我们时的模样。他伸出满是老茧的手，轻轻摸了摸西里的脸，声音微弱却坚定：别怕，孩子。话没说完，身体便如断线的风筝般瘫软了下去。艾瑞丁满脸不屑，一脚狠狠踹开维瑟米尔的尸体，嘴里还恶狠狠地说道：老东西，也不掂量掂量自己。那语气中的轻蔑如同一把利刃，再次刺痛众人的心。这一幕彻底激怒了西里，他的双眼瞬间泛起猩红的光芒，仿佛燃烧着两团复仇的火焰，周身环绕着紫色的魔法能量，噼里啪啦地闪烁着，头发被强大的力量吹得直立起来，宛如一头觉醒的猛兽。啊！他仰天怒吼，声音里充满了愤怒与悲痛，那声音仿佛要将天空撕裂。脚下的地面开始出现一道道裂痕，如同蛛网般向四周蔓延，石块纷纷碎裂翘起。天空中一个巨大的时空裂缝缓缓打开，裂缝中传来阵阵诡异的呼啸声，强大的吸力将周围的石块、树枝都卷了进去，在空中形成一个巨大的漩涡。艾瑞丁见状，脸上终于露出一丝慌乱，原本冷酷的面容扭曲起来。你这疯丫头，快停下！他挥舞着长剑，试图砍断飞向自己的魔法锁链，剑刃与锁链碰撞，迸发出耀眼的火花。然而一切都是徒劳，西里眼神中充满决绝，伸出手，一道紫色的魔法锁链如灵蛇般缠住了他的脚踝。艾瑞丁拼命挣扎，却还是被西里一把拽进了时空裂缝。裂缝在艾瑞丁消失的瞬间闭合，只留下一阵震耳欲聋的轰鸣，那声音在山谷间回荡，久久不散。我发了疯似的冲过去，膝盖重重地磕在地上，疼得发麻，却浑然不觉。我颤抖着伸手，轻轻合上维瑟米尔不肯闭上的眼睛，他的眼睫毛上还沾着战斗时的尘土，他的脸还是温热的，可胸口那道致命伤却不断涌出血来，染红了他那件破旧的猎魔人外套。那熟悉的黑色布料，此刻却被血色浸染得狰狞可怖。我发誓，艾瑞丁，我一定会把你从地狱里揪出来。我咬着牙，声音因为愤怒和悲痛而发颤，喉咙像是被一团火焰灼烧着。怀里的维瑟米尔再也不会像往常那样笑着拍我的肩膀，教我新的剑术招式，不会在我迷茫时用他那充满智慧的话语为我指引方向了。远处，叶奈法和特丽斯跑了过来，特丽斯捂着嘴，泪水在眼眶里打转，最终还是决堤般流了下来，打湿了他的衣襟。叶奈法的脸色苍白如纸，眼神里满是哀伤，他的双手微微颤抖，似乎还不敢相信眼前发生的一切。兰伯特拄着斧头，一瘸一拐地走过来，每一步都带着沉重的喘息。他重重地跪在地上，一拳砸在石板上，石板上瞬间出现一道裂痕。他的声音里充满了愤怒与不甘。该死的狂烈！这笔账我们一定要讨回来。随着维瑟米尔的牺牲，一个闪着红光的任务提示在我眼前浮现：血债血偿。我紧紧抱着维瑟米尔的尸体，感受着他的体温渐渐消散，心中的仇恨像火焰般熊熊燃烧。这场战争才刚刚开始，而我绝不会让维瑟米尔白白牺牲。陶森特的美酒与阴谋。穿过那道泛着微光的魔法拱门时，我猛地刹住脚步，目瞪口呆地望着眼前的景象。陶森特哪像个正儿八经的地界，活脱脱是从童话书里蹦出来的。漫山遍野都是一望无际的葡萄园，饱满的葡萄串沉甸甸地挂在藤架上，在金黄的阳光照耀下，像一串串紫宝石般闪闪发亮。远处尖尖顶的城堡耸立在青山之间，白色的墙身与彩色的琉璃窗交相辉映，连空气里都飘着醉人的葡萄酒香，甜丝丝的味道直往鼻子里钻。跟凯尔莫罕那种阴森肃杀的氛围比起来，这儿简直就是人间天堂，让我紧绷的神经都忍不住放松了几分。可还没等我好好享受这难得的惬意，几个全副武装的卫兵就气势汹汹地围了上来。他们二话不说，直接把我带到了女公爵面前。宫殿里奢华的让人啧舌，女公爵懒洋洋地坐在镶满宝石的椅子上，一身绸缎裙子流光溢彩，比彩虹还要亮眼。她慢条斯理地晃着手中的水晶酒杯，鲜红的酒液在杯中轻轻荡漾。猎魔人，最近城里出了些小麻烦，漂亮姑娘们接连失踪，听说跟吸血鬼有关。她嘴角勾起一抹意味深长的笑，眼神却像毒蛇似的死死盯着我。只要你解决这事，陶森特的美酒随便喝。那语气看似豪爽，可我心里清楚，这活儿肯定没那么简单。果然，调查没2天，所有线索就都指向了高阶吸血鬼迪拉夫。第一次跟这货交手，
我就知道遇上硬茬子了。他速度快得离谱，跟阵风似的在房顶乱窜，眨眼间就从这个屋檐飞到那个屋檐。他的爪子一挥，厚重的石墙就跟豆腐似的被刨出个大坑。你以为能阻止我？他的声音沙哑的像砂纸磨过骨头，猩红的眼睛里燃烧着疯狂的火焰。席安娜还在等我，我刚甩出亚登法印，他就嗖的一下消失得无影无踪，只留下一串阴森的笑声在空荡荡的巷子里回荡，听得我头皮发麻。等终于顺着血迹找到了迪拉夫的老巢，一推开门，那场景差点让我把早饭吐出来。墙上歪歪扭扭的挂着血淋淋的布条，角落里堆着啃得干干净净的骨头，空气中弥漫着令人作呕的腐臭味。可更让我意外的是，他身边竟然站着个女人，席安娜。她美得像幅精心绘制的油画，白皙的皮肤，艳丽的红唇，可那眼神却透着股说不出的狠劲儿。迪拉夫，杀了他！他扯着嗓子尖叫，指甲深深掐进迪拉夫的胳膊，鲜红的血珠顺着他的指尖滴落。他会把我们都毁了！战斗一触即发，迪拉夫怒吼一声，瞬间变成一团黑雾朝我扑过来。我赶忙摸出雷霆药水，仰头一饮而尽，灼烧感顺着喉咙蔓延全身。银剑在月光下划出一道寒光，可他的爪子擦着我的脖子过去，带起一阵刺骨的冷风。我反手一剑，却只砍在他坚硬如铁的鳞片上，溅起一串火星。你根本不懂！迪拉夫愤怒地咆哮着，声音震得周围的墙壁都在发抖。席安娜是我的，谁也不能把她从我身边夺走。经过一番苦斗，我终于打败了迪拉夫。他瘫倒在地上，身体开始慢慢消散，化作点点黑雾。席安娜哭喊着冲过去，一把抱住他正在消失的身体，眼泪不停地往下掉，把脸颊上精致的胭脂都冲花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我握着剑站在一旁，看着这对苦命鸳鸯，耳边突然回想起叶奈法曾经说过的话，有时候复仇不是唯一的答案。就在这时，女公爵的卫兵举着剑围了上来，刀刃在火光下泛着冷光。猎魔人，快杀了这个妖女！她也是吸血鬼的帮凶。我看了看席安娜绝望的眼神，又想起迪拉夫临死前那声充满不甘的嘶吼，最终深深地叹了口气，把剑插回剑鞘，放他走。周围顿时一片哗然，女公爵气得脸色铁青，啪的一声把酒杯摔在地上，鲜红的酒水溅在她昂贵的裙子上。你会后悔的，这个决定会让你付出代价。可当席安娜的身影渐渐消失在迷雾中时，我心里却出奇的平静。也许在这表面光鲜，实则充满阴谋的童话王国里，放过她就是我能写下的最接近童话的结局了吧。阿瓦拉克的陷阱。刚从陶森特那片如梦似幻的童话世界里缓过神，一阵阴冷的风突然卷起衣角，我警觉地转身，就看见阿瓦拉克像片令人厌恶的腐叶，无声无息地从阴影中飘了出来。他那件破破烂烂的黑斗篷在风中猎猎作响，边缘还沾着诡异的紫色苔藓，脸上挂着的假笑就像用线硬生生扯出来的，看得人后脖梗直冒凉气。杰洛特想找到艾瑞丁报仇，迷雾之岛有你想要的答案。他故意压低声音，沙哑的语调里藏着钩子。我皱起眉头，手条件反射地摸向剑柄。这老狐狸每次出现都没安好心，可维瑟米尔倒下时那圆睁的双眼，不甘的表情又在我脑海里不断闪现。我咬了咬牙，指甲几乎掐进掌心，最终还是跟着他踏入了那散发着诡异光芒的传送门。传送的眩晕感还没消退，刺鼻的霉味就猛地灌进鼻腔。迷雾之岛的雾气比上次更浓，浓稠的像化不开的沥青，伸手不见五指，每呼吸一口都像在吞棉花。我小心翼翼地挪动脚步，靴子踩在湿漉漉的地面上，发出咕叽咕叽的声响。没走几步，身后传来轻微的脚步声，那声音像是猫科动物前行时的找垫擦地声，透着股说不出的诡异。我猛地转身，手已经握住了剑柄，却发现是盖尔。这家伙不知道什么时候出现在我身后，双手抱胸，黑色风衣下摆随风摆动，眼神警惕的像头随时准备扑击的狼。猎魔人，看来我们都中了阿瓦拉克的圈套，想要出去得先破解他的镜面空间。话音刚落，周围的空气突然扭曲起来，发出令人牙酸的滋滋声。无数面镜子从地底钻出，镜面蒙着层灰白色的雾气，边缘还长着猩红的脉络，就像某种生物的血管。镜子里的景象不断变换，凯尔莫喊熊熊燃烧的大火映红了半边天，西里绝望的哭喊在耳边回荡，维瑟米尔倒下的画面更是一遍又一遍的重复。别被幻象迷惑！盖尔大喊一声，抽出匕首刺向一面镜子，可刀刃却像戳进了空气里，直接穿了过去。我抹了把脸上的冷汗，汗水混着雾气，咸涩的味道钻进嘴里，心脏在胸腔里疯狂跳动，仿佛要冲破肋骨的束缚。突然，叶奈法叫我破解幻术时的场景在脑海中闪过，我举起手，用尽全身力气大喝：阿尔德！蓝色的火焰裹着雷霆之势撞在镜面上，
镜子却只是晃了晃，表面泛起一圈圈涟漪，像在嘲笑我的徒劳。没那么简单。盖尔的声音里带着明显的焦虑，额头上青筋暴起。这些镜子得同时击碎。我们开始在镜子组成的迷宫里狂奔，脚下的地面时不时裂开缝隙，伸出苍白的手爪，抓得我的靴子刺了，作响。我的后背被划开一道口子，鲜血瞬间染红了衣服，火辣辣的疼痛让我闷哼一声，可根本没时间查看伤口。终于，在连续躲避了3次从镜子里扑出的虚影后，我发现所有镜子的连接处都有一道细微的裂缝，那裂缝泛着微弱的荧光，像一道希望的曙光。盖尔，看那边！我大喊着甩出阿尔德法印，火焰顺着裂缝蔓延，他也同时发动攻击。轰！震耳欲聋的爆炸声响起，镜子碎片如雨点般飞溅，锋利的边角在我脸上划出细小的血痕，露出了躲在后方的阿瓦拉克。聪明，真聪明！阿瓦拉克拍着手，脸上的笑容扭曲得近乎癫狂，嘴角都快咧到耳根。不过，想找到艾瑞丁，还得靠盖尔，他的生命就是打开传送门的钥匙。盖尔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如纸，身体微微颤抖，他握紧拳头，指甲几乎掐进掌心，鲜血顺着指缝滴落。你早就计划好了。那声音里满是绝望和愤怒。我看着盖尔纠结的表情，维瑟米尔倒下时的惨状又一次刺痛我的心，心里像被无数根针扎着，又像被巨石压得喘不过气。盖尔，我们没得选。我死死盯着他的眼睛，声音低沉的像是从地狱深处传来，用你的生命召唤艾瑞丁，我会亲手为你报仇，我发誓。盖尔沉默了很久，久到空气仿佛都凝固了。终于，他缓缓点头，眼中闪过一丝释然。好，但你得答应我，找到席安娜，告诉他我不怪他。随着盖尔念出晦涩难懂的咒语，地面开始剧烈震动，裂缝中涌出紫色的烟雾，呛得人睁不开眼。一道紫色的传送门缓缓打开，里面传来艾瑞丁阴森的笑声，那笑声像是用生锈的刀片刮擦金属，让人浑身发颤。我握紧银剑，剑刃在传送门的光芒下泛着冷光，深吸一口气，这一次不是你死，就是我亡。穿越时空的决战。紫色的传送门像一只巨大的眼睛，在面前缓缓睁开，内部翻涌的光芒刺得人睁不开眼，还伴随着令人牙酸的滋滋声，仿佛时空正在被强行撕裂。西里咬着嘴唇，下唇都被他咬得微微泛白，手心因为紧张而沁出冷汗，把衣角都浸湿了一片。他转头看向我，眼神里却透着破釜沉舟的坚定。准备好了吗？这次我们要直击白霜的源头。我握紧手中涂满霜冻剑油的银剑，金属冰冷的触感从掌心传来，仿佛在提醒我这场战斗的残酷。早就等不及了，就让那些狂猎看看猎魔人的厉害。刚穿过传送门，一股足以将骨髓冻结的寒意扑面而来，我忍不住打了个寒战，牙齿都开始不受控制的打颤。眼前是一片望不到边的冰原，地面覆盖着厚厚的冰层，反射着诡异的灰蓝色天空，让人仿佛置身于一个巨大的冰柜之中。远处耸立的冰山泛着幽光，时不时有冰块断裂，坠入冰缝中，发出轰鸣，那声音像是来自地狱的丧钟。狂猎士兵们骑着骷髅战马，手持散发着幽蓝光芒的武器，正从四面八方围拢过来。他们身上的铠甲碰撞声在寂静的冰原上格外刺耳，仿佛是死神的脚步声。西里，你去稳定时空裂缝，这里交给我。我扯着嗓子大喊，声音在寒风中都有些发颤，同时迅速给自己的剑补上一层剑油。刺鼻的剑油味混合着寒气钻进鼻腔。西里点点头，头发被寒风吹得狂舞，几缕发丝糊在他苍白的脸上。他双手举起，口中念念有词。紫色的魔法光芒在他周身亮起，形成一道屏障护住裂缝，可光芒却在寒风中忽明忽暗，像是随时会熄灭的烛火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冲进敌群。猫学派的轻甲让我行动敏捷，就像一只在冰面上滑行的黑豹。啊！我大喝一声，一剑砍向最近的狂猎士兵，霜冻剑油发挥了奇效。剑刃触及他铠甲的瞬间，一层白霜迅速蔓延，他的动作顿时变得迟缓，脸上的表情也被冻得扭曲。我抓住机会，反手又是一剑，直接将他的脑袋砍了下来，化作一团黑雾消散在空中。可那黑雾刚散，又有更多的敌人涌了上来。战斗越来越激烈，更多的狂猎士兵围了上来，密密麻麻的就像一群黑色的蝗虫。我一边灵活地躲避着他们的攻击，一边寻找着机会，身上的轻甲已经被划出了好几道口子。一个骑着巨型狼的狂猎骑士朝我冲来，马蹄踏在冰面上溅起冰碴，我侧身躲开，同时甩出亚登法印，在地上形成一个魔法圈。骑士的狼踏入魔法圈，速度骤减，发出一声愤怒的咆哮。我趁机跃起，一剑刺进他的眼睛，狼发出一声凄厉的嚎叫，瘫倒在地。骑士从狼背上摔下，我不等他起身，连续挥出3剑，
将他彻底解决。剑刃与铠甲碰撞，火星四溅。杰洛特，快！裂缝不稳定了。西里的声音中带着哭腔，在寒风中显得格外无助。我转头望去，只见他额头布满汗珠，脸色苍白如纸，身体都在微微颤抖。魔法屏障开始出现裂痕，紫色的光芒变得暗淡无光。我咬紧牙关，心中的怒火被点燃，战斗的节奏变得更快，每一剑都带着凌厉的气势，砍在狂烈士兵身上，就像砍瓜切菜一样。可我能感觉到自己的体力在快速流失，手臂也开始变得沉重。冰原上，狂烈士兵的黑雾越来越多，弥漫在空中，让整个战场变得更加阴森。而我的体力也在快速消耗，呼吸变得急促，每一次挥剑都要使出全身的力气。但一想到维瑟米尔的牺牲，想到整个世界的命运，我就又充满了力量。来吧，还有谁？我挥舞着剑，对着剩下的狂烈士兵怒吼道，声音在冰原上回荡。在我的努力下，敌人的数量逐渐减少，西里那边的魔法屏障也终于稳定了下来。他整个人都瘫倒在地，大口喘着粗气。这场在冰原上的血战，让我和西里离真相又近了一步。而我知道，更艰难的战斗还在后面。但只要有西里在身边，我就绝不会退缩。即使前方是万丈深渊，我也要带着复仇的信念，杀出一条血路。艾瑞丁的陨落，刺骨的白霜如汹涌的浪潮，在四周翻涌咆哮，所到之处，空气仿佛都被冻结成尖锐的冰冷。冰冷的雾气中，艾瑞丁的身影若隐若现，他周身萦绕着漆黑如墨的魔法雾气，每一次呼吸都能带起一圈幽蓝的涟漪。他手持那把泛着幽蓝死亡光芒的长剑，剑身流转的符文如同活物般扭动，嘴角挂着令人作呕的冷笑，眼神中满是居高临下的轻蔑。猎魔人，你以为能走到最后？今天就是你的死期！这破碎的世界终将成为你腐烂的坟墓。话音刚落，他的身形如鬼魅般一闪，空气中爆发出尖锐的音爆声，瞬间分裂出5个一模一样的幻影，每个幻影都带着同样森冷的笑意，将我和西里团团围住。我的心脏几乎要从胸腔中蹦出，握着银剑的手因为过度用力而青筋暴起，指甲深深掐进掌心。5个艾瑞丁同时发动攻击，6把长剑划破空气的尖啸声交织成死亡的乐章。我如困兽般左躲右闪，身上的铠甲不断与剑刃碰撞，迸溅出的火星落在结冰的地面上，发出噼里啪啦的声响。冷汗顺着脊背疯狂流淌，浸湿了内衬，在这极寒之地竟腾起阵阵白雾。别被幻象迷惑！西里在远处大喊，他的声音被呼啸的白霜撕扯得断断续续。他手中凝聚的魔法剑嗖的射向其中一个艾瑞丁，却如射进虚空，直接穿过幻影，射中了身后的冰墙，炸开一片冰花。战斗愈发艰难，我的视线因为失血而变得模糊，身上的伤口越来越多，鲜血不断涌出，瞬间在铠甲表面凝结成暗红的冰晶。每一次挥剑格挡，都像是在挥舞1000斤重的巨石，酸痛从手臂蔓延至全身，体力如沙漏中的细沙飞速流失。艾瑞丁的笑声在白霜中回荡，充满了嘲讽。放弃吧，你根本不是我的对手，在绝对的力量面前，你的挣扎不过是垂死的蝼蚁。就在我感到绝望，双腿几乎要支撑不住身体时，腰间的狐女之剑突然泛起微光。这把象征着荣耀与正义的武器，似乎感受到了我心中从未熄灭的信念之火。我咬得牙龈渗血，用尽全身力气猛地抽出狐女之剑，剑身绽放出耀眼的金色光芒，如同刺破黑暗的朝阳，驱散了周围浓重的白霜。试试这个！我声嘶力竭的怒吼，声音中夹杂着愤怒与不甘，冲向其中一个艾瑞丁。剑刃所过之处，空间都泛起阵阵涟漪，轻易地穿透了他的护盾，在他惊愕的表情中划出一道深可见骨的伤口。他的惨叫声中带着难以置信，我这才真切感受到狐女之剑的力量，无视护盾，直击要害。艾瑞丁的脸色瞬间变得如同锅底般阴沉，他仰天怒吼，声波震得周围的冰柱纷纷断裂。他大手一挥，所有幻影如青烟般消散，青字如黑色的闪电向我扑来。他的攻击比之前凌厉数倍，每一剑都带着开山裂石的气势，剑未至，寒意已沁入骨髓。我凭借着狐女之剑的特性，咬紧牙关与他展开激烈的交锋。剑与剑相撞，迸发出的耀眼火花如烟花般炸裂，强大的冲击力震得我虎口发麻，鲜血顺着剑柄滴落。杰洛特，接住！西里的声音突然传来，带着破釜沉舟的决绝。我转头一看，他单膝跪地，双手高举，周身环绕着紫色的魔法漩涡，手中凝聚出一支巨大的魔法剑，光芒璀璨的如同小太阳。我心领神会，强忍着剧痛，找准时机，以剑为引，将艾瑞丁引到西里面前。发射！我拼尽全力大喊。西里毫不犹豫，魔法剑如流星般划破长空，带着毁天灭地的气势射向艾瑞丁。与此同时，
我也挥出手中的虎女之剑，金色的光芒与紫色的魔法在空中交汇，形成一股恐怖的能量漩涡。艾瑞丁发出一声凄厉的惨叫，声音中充满了恐惧与绝望。他的身体被强大的力量击飞，如断线的风筝般重重地摔在白霜之中。地面瞬间裂开蛛网状的缝隙，寒气如毒蛇般钻入他的身体。他挣扎着想要站起来，却发现自己的身体正在被白霜迅速吞噬，皮肤以肉眼可见的速度皲裂、冰晶化。不可能！我怎么会输？他惊恐地大喊，眼中充满了不甘和绝望，双手在空中胡乱抓挠，却只抓到满手的冰渣。而我和西里站在原地，看着这个曾经不可一世、给无数人带来痛苦的狂烈之王，在白霜中逐渐消失，最终化作一缕尘埃。这场漫长的战斗终于结束了，我浑身浴血，颤抖着望着手中的虎女之剑，剑身的光芒渐渐收敛，却依然散发着温润的光泽。维瑟米尔的仇报了，世界暂时安全了，但见身上斑驳的血迹在无声诉说着猎魔人的宿命。我知道，只要黑暗尚存，猎魔人的使命就永远不会结束，而我将继续背负着这份责任，在无尽的征途中前行。西里的抉择。白霜如同退潮的海水般渐渐消散，温暖的阳光终于穿透阴霾，洒在这片被战火摧残的千疮百孔的大地上。焦黑的树干、破碎的盾牌与凝固的血迹，无声诉说着刚刚结束的惨烈战斗。我和西里并肩站在山顶，脚下的碎石在靴底发出细碎的声响。他的目光望向远处绵延的山脉，风裹挟着沙尘掠过，将他凌乱的发丝吹得肆意飞扬。这场漫长的战斗终于落下帷幕，可命运却又给我们抛出了一道更为艰难的选择题。沉甸甸的压力如同铅块般压在心头。没等我们从疲惫中缓过神来，一阵急促的马蹄声由远及近，扬起的尘土在阳光下形成一道昏黄的烟柱。恩希尔皇帝的使者骑着膘肥体壮的战马疾驰而至，他身着华丽的铠甲，金属表面雕刻着精致的花纹，头盔上的羽毛随着动作轻轻晃动，威风凛凛。使者利落地翻身下马，动作行云流水。他恭恭敬敬地单膝跪地，对着西里行了一个标准的宫廷礼。公主殿下，皇帝陛下殷切期盼您能回宫继承王位，整个帝国的臣民都在翘首以盼您的归来。西里的身体猛地僵住，像是被施了定身咒。他下意识地咬住嘴唇，苍白的指尖深深掐进掌心，留下月牙状的红痕。那双如湛蓝湖水般的眼睛里，纠结、迷茫与挣扎不断翻涌。许久之后，他才缓缓转头看向我，声音里带着一丝颤抖：“杰洛特，你说我该怎么办？当女王就意味着要被困在那高高的城墙之内，整日面对堆积如山的政务，失去自由。当猎魔人虽然能继续在大陆上闯荡，但每一次任务都是在鬼门关前徘徊。可那无拘无束的生活，又一直是我梦寐以求的。”说着说着，他的眼眶泛起一层水雾，倔强的不肯让泪水落下。选项一，支持西里成为猎魔人。我轻轻叹了口气，伸手搭上他的肩膀，掌心传递着温暖与力量，同时给了他一个坚定的眼神。西里，还记得你小时候吗？你总是缠着维瑟米尔，听他讲猎魔人的冒险故事，眼里满是向往。你说过要像我们一样，骑着马踏遍大陆的每一个角落，消灭为祸人间的怪物，行侠仗义。凯尔莫罕的大门永远为你敞开。兰伯特、叶奈法他们都盼着你回去，那里才是属于你的家。别让一顶王冠锁住了你自由的灵魂。西里的眼睛瞬间亮了起来，仿佛乌云散尽后的晴空，重新焕发出璀璨的光芒。灿烂的笑容在他脸上绽放，那是久违的、充满生机的笑。他毫无顾忌地扑进我怀里，用力地抱着我，声音里满是喜悦与感动。谢谢你，杰洛特，我就知道只有你最懂我。随后他挺直腰板，转身对着使者，眼神坚定如钢，语气斩钉截铁：回去告诉皇帝，我西里选择成为一名猎魔人，而不是被困在华丽牢笼里的金丝雀。几天后，我们骑着健壮的战马，迎着朝阳，朝着凯尔莫罕的方向奔驰。凛冽的风呼啸着刮过脸颊，生疼生疼的，可空气中弥漫着的自由气息，却让人忍不住心生欢喜。远远的就看见兰伯特站在城堡门口，他挥舞着粗壮的手臂，扯着嗓子大喊：“欢迎回家，小丫头！可算把你盼回来了。”西里嘴角上扬，露出一个灿烂的笑容。他轻加马腹，战马嘶鸣一声，加快了奔跑的速度，马蹄扬起的尘土都仿佛带着欢快的节奏。这一刻，看着西里眼中闪烁的光芒，我知道狼学派迎来了一位勇敢无畏、英姿飒爽的新战士。以狼之名，凯尔莫罕的大门在吱呀声中缓缓打开，门轴转动时发出的沉闷声响，仿佛是这座古老城堡压抑已久的叹息。熟悉的气息扑面而来，那是松木香与铁锈味交织的独特味道，还隐隐夹杂着一丝潮湿的苔藓气息。西里摘下兜帽，
凛冽的山风瞬间吹乱他的发丝，他却浑然不觉，只是目不转睛地望着眼前这座饱经沧桑的城堡。他的眼睛里闪烁着明亮的光芒，嘴角不受控制地扬起，声音里满是雀跃与激动。终于回家了，那语调像极了在外漂泊许久，终于找到归属的孩子。第二天一早，晨光透过地下室狭小的窗户，在地面投下一道细长的光影。我带着西里走进这个摆满瓶瓶罐罐的神秘空间，空气中弥漫着各种奇怪又刺鼻的味道，有草药的苦涩，药水的辛辣，还有不知名液体散发的古怪气息。今天教你调配燕子药水，这可是猎魔人的救命法宝。我拿起一个装着绿色液体的瓶子，晃了晃，瓶中的液体随着动作轻轻摇晃，在阳光下泛着诡异的光泽。看好了，先放3份矮人烈酒，那酒劲大的能点着火，再滴入7滴夜萤草汁，这玩意儿毒性不小，可得小心。西里蹲在旁边，身体前倾，目不转睛地盯着我的每一个动作，眼神里满是好奇与专注，鼻尖上不知何时沾了点草药碎屑，他却完全没察觉。杰洛特，为什么要这个比例啊？少放点酒不行吗？他一边问，一边伸手想要拿药材，动作却有些毛手毛脚，差点打翻装着毒蘑菇的罐子。那些蘑菇颜色艳丽，表面还泛着诡异的荧光。我眼疾手快地扶住罐子，眉头紧皱，没好气地说：“比例错了，喝下去你就该去见维瑟米尔了，到时候可没人能把你从阎王手里抢回来。”他吐了吐舌头，冲我做了个俏皮的鬼脸，脸上却依然挂着不服气的笑容。调配完药水，西里像是突然想起了什么重要的事情，眼睛一亮，说了句：“等我”，便一溜烟跑了出去。脚步声在空旷的走廊里回荡，渐渐消失。等我找到他时，他正站在庭院的廊头雕像前。这座曾经威风凛凛的雕像，在战火的摧残下断了半只脚，身上布满了裂痕和缺口，显得格外凄凉。交给我。西里双手紧握，紫色的魔法光芒在掌心汇聚，他的嘴唇快速翕动，念出一连串晦涩难懂的咒语。光芒如同一层柔和的纱，缓缓笼罩在雕像上，断裂的地方开始发出细微的咔咔声，碎石自动悬浮起来，重新拼接，裂纹也逐渐消失不见。随着魔法的施展，西里的脸色变得越来越苍白，额头上布满细密的汗珠，可他依然咬着牙坚持。当最后一道裂纹愈合，他累得直喘气，弯着腰，双手撑在膝盖上，脸上却挂着得意又自豪的笑容。怎么样？和新的一样。夕阳西下，金色的余晖如同蜜糖般洒在训练场上，给整个世界都镀上了一层温暖的色彩。我和西里并肩坐在台阶上，手里拿着银剑细细擦拭，剑身反射着夕阳的光，在我们脸上投下斑驳的影子。西里的眼神突然变得悠远，他望着远方，轻声开口：“杰洛特，你说以后我们会遇到什么样的怪物？会不会比狂猎还要可怕？”他的声音里带着一丝紧张，却更多的是期待。我笑了笑，用布仔细擦去剑刃上的锈迹，动作轻柔而熟练，肯定比狂猎难缠得多。那些怪物可不会跟你讲道理，不过我相信你能应付。别忘了，你可是连白霜都不怕的人。话音刚落，远处的山林里传来一阵悠长的狼嚎，那声音低沉而有力，一声接着一声，在山谷间回荡，仿佛是来自同伴的呼唤。西里的眼睛瞬间亮了起来，就像2颗闪烁的星星。他握紧手中的剑，身体微微前倾，脸上洋溢着兴奋的光彩。听到了吗？这是同伴的呼唤。从今天起，我也是真正的猎魔人了。微风拂过，吹起她的发丝，在空中轻轻飘动。我看着身边这个勇敢又坚强的女孩，心中涌起一股欣慰与自豪。夕阳的余晖渐渐消散，可我知道，狼学派的传奇正因为西里的加入，即将续写新的更加精彩的篇章。隐藏结局，消失的公主。呼啸的寒风如同无数把淬了毒的钢刀，无情地刮过凯尔莫罕破败的废墟，残损的塔楼在风中发出呜咽般的呻吟，断壁残垣上斑驳的裂痕里还凝固着去年冬天的积雪，此刻被风卷着化作细碎的冰晶，刺痛着裸露在外的皮肤。我裹紧那件磨得发亮的皮甲，靴底碾碎满地碎石，每一步都像是踩在自己千疮百孔的心脏上，发出沉闷又绝望的声响。四周死寂的骇人，唯有风卷着枯叶的沙沙声，像是这座被遗弃的城堡在低泣，诉说着曾经的辉煌与如今的凄凉。记忆如潮水般不受控制的涌来，将我拉回到那个噩梦般的时刻。西里站在时空裂缝前，那道扭曲的光芒贪婪地吞噬着周围的光线，在他身后勾勒出一道虚幻的轮廓。他的银发被乱流肆意撕扯，猎魔人斗篷在狂风中猎猎作响，宛如一面残破的战旗。我永远无法忘记他转身时的眼神，那是一种决绝与孤独交织的复杂情绪，像是深渊中最后的微光，转瞬即逝。我喉咙发紧，想要呼喊他的名字，双腿却像被钉在地上，怎么也迈不开步子。
仿佛有一双无形的大手死死掐住我的喉咙，让我发不出一丝声音。他回头看了我一眼，那一眼里失望、不舍与无奈翻涌，宛如惊涛骇浪。对不起，杰洛特。他的声音被裂缝中传来的尖锐呼啸声撕成碎片，随后他的身影便如泡沫般消散在那片诡异的光芒中，只留下我在原地，久久无法回过神来。从那以后，我踏遍了大陆的每一个角落，穿越潮湿阴暗的沼泽，翻越终年积雪的高山，询问了每一个遇见的旅人、商人，甚至是盗贼。可关于西里的消息却如投入深潭的石子，连一丝涟漪都未曾泛起。今天我又一次拖着疲惫的身躯来到这承载着无数回忆的凯尔莫罕，心中还抱着一丝渺茫的希望，幻想着或许能在这里找到他留下的蛛丝马迹。就在我失魂落魄的徘徊时，一抹微弱的粉色突然闯入眼帘，在灰暗的废墟中格外显眼。我的心脏猛地提到了嗓子眼，仿佛重新注入了一丝生机，双腿不由自主地朝着那个方向跌跌撞撞地冲去。膝盖重重地磕在尖锐的碎石上，火辣辣的疼痛瞬间蔓延全身，可我却浑然不觉，满心满眼只有那一抹熟悉的粉色。颤抖着伸出手，指尖触碰到那柔软的布料时，泪水瞬间模糊了视线。那是西里的发带，曾经鲜艳亮丽的颜色，如今已暗淡无光，边缘还沾着干涸的泥土和斑驳的血迹，像是无声地诉说着他经历的苦难。我小心翼翼地将它捧在手心，仿佛捧着世间最珍贵的宝物。发带上残留的淡淡花香，如同一把钥匙，瞬间打开了记忆的闸门。我想起第一次在温格堡见到她时，她还是个天真烂漫、调皮捣蛋的小女孩，蓝色的眼睛里满是对世界的好奇与憧憬。想起我们在凯尔莫罕的训练场上并肩挥剑，她哪怕摔倒在地，也会咬着牙爬起来继续战斗。想起那些被我错过的珍贵时光，如果我当初能放下手中的任务，陪她在雪地里尽情嬉戏，如果我能更细心一些，更早明白她眼中的期待。泪水如决堤的洪水，汹涌而下，滴落在胸前的狼头徽章上，晕开一片深色的痕迹。我跪在废墟中，任由泪水肆意流淌，模糊了双眼。风愈发猛烈，卷起漫天尘土，将整个世界都笼罩在一片灰暗之中。胸前的狼头徽章在泪水的浸润下，泛着冰冷而刺眼的光，仿佛也在为西里的离去而悲鸣。周围的景象渐渐模糊，光线也越来越暗淡，最终一行冰冷的字幕缓缓浮现：他再也没有回来。这几个字如同一把锋利的匕首，直直地刺进我的心脏，剜走了我最后一丝希望。我知道，从这一刻起，这世上少了一个灵动鲜活的灵魂，而我的生命中也永远缺失了最重要的那一部分，留下的只有无尽的悔恨与思念，在岁月的长河中慢慢发酵，直至腐烂。2周目开启，屏幕蓝光映在脸上，我死死盯着新游戏家的选项，喉咙像被铅块堵住般发紧。上次结局时，西里消失在裂缝里，那决绝又带着失望的眼神，还有狼头徽章上那滴冰冷的泪，一次又一次刺痛我的心。指甲深深掐进掌心，我狠狠抹了把脸，咬着牙重重按下确认键，声音沙哑的像是从胸腔最深处挤出来。这次说什么也得把遗憾补上。空荡荡的房间里，我的声音回荡着，像是对命运的宣战。踏入微轮的瞬间，熟悉的腐臭味裹着潮湿的空气扑面而来，让人胃里直翻腾。阴沉沉的天空压得极低，仿佛随时都会滴下黑色的雨水。我一刻也没停留，踩着泥泞的小路直奔孤儿们藏身的破屋子。腐朽的木门发出吱呀的呻吟，我刚推开门，昏暗的光线里突然响起一阵慌乱的脚步声，几个孩子蜷缩在墙角，小脸被污垢遮得看不清表情。小托马更是涨红了脸，抄起木勺挡在身前，手却止不住的颤抖。别过来！我缓缓蹲下身子，让自己看起来尽量无害，放柔了声音：别怕，我是来带你们离开这儿的。说着，我从背包里掏出在百果园精心挑选的苹果，表皮还带着新鲜的水珠。跟着我，不会再有人欺负你们。那个最瘦小的女孩怯生生地探出脑袋，我把苹果轻轻递到她手里，她咬下一口的瞬间，汁水顺着嘴角流下，脸上绽放出的笑容比春日的阳光还要灿烂。其他孩子见状也慢慢围了过来，眼神里的戒备渐渐化作期待。诺维格瑞的小巷弯弯曲曲，弥漫着醉汉呕吐物和污水混合的刺鼻气味。在一个摆满廉价饰品的摊位前，我看到了叶奈法，她红色的卷发在人群中格外显眼，眉头紧紧皱着，琥珀色的眼睛死死盯着摊位上的小物件，指尖无意识地摩挲着空荡荡的脖颈。又在找项链。我伸手探入怀里，小心翼翼地掏出那条精致的银链，链子上的蓝宝石在阳光下流转着迷人的光芒。这次我可不会再让它丢了。叶奈法猛地回头，眼中先是闪过一丝惊讶，随即嘴角勾起一抹温柔的笑意。他伸手接过项链时，指尖轻轻擦过我的掌心，带着魔法特有的温热。没想到猎魔人也有这么细心的时候。他优雅地转身，将长发撩起，
露出白皙的后颈。我鬼使神差的伸手帮他戴上项链，发梢扫过我的手背，酥酥麻麻的感觉顺着手臂往上窜。终于盼到了和西里堆雪人的日子。凯尔莫喊的雪下的铺天盖地，鹅毛大的雪花纷纷扬扬，眨眼间就把地面染成了白茫茫的一片。西里早早就等在院子里，斗篷上已经落满了雪花，却浑然不觉，像只欢快的小鹿在雪地里又蹦又跳。杰洛特，快来，我们堆个比塔楼还高的雪人！他一边喊，一边徒手滚雪球，手套很快就被雪水浸透，可他依旧干劲十足。我笑着走过去，靴底踩在雪地上发出咯吱咯吱的声响。我俩合力将雪球越滚越大，呼出的白气在空中凝成小小的云朵。等雪人堆好，西里便魔术似的掏出2根胡萝卜，歪着头认真的给雪人装上眼睛，又解下自己的围巾给他围上。完美！他叉着腰，鼻尖冻得通红，蓝眼睛却亮得惊人。突然，他猛地扑过来抱住我，声音闷闷的：“谢谢你，杰洛特，这次真的不一样了。”夜幕降临时，我独自站在凯尔莫罕的城墙上，寒风呼啸着掠过耳畔，远处传来若有若无的狼嚎，像是同伴的呼唤。月光洒在庭院里，西里正和叶奈法、特丽斯追逐打闹，笑声穿透风雪，清脆又欢快。尽管这次选的死而无憾难度让战斗变得异常艰难，每一场恶战都让我伤痕累累，疲惫不堪，可看着眼前这温馨的一幕，我知道一切都值得。全城就猎人，月光透过破旧的窗棂，洒在桌面上那本残缺不全的昆特牌收藏册上。我用指尖轻轻抚过那些空白卡槽，粗糙的指腹能感受到纸张微微的凹陷，仿佛在无声控诉着未尽的遗憾。喉结不自觉地滚动了一下，我咬了咬牙，金属护甲在烛火下泛着冷光。这次2周目，说啥也得把所有成就都收入囊中。话音未落，我已经利落地将剑鞘扣在背后，皮革摩擦发出沙沙声，大踏步朝着最近的酒馆走去。寒风卷起街角的枯叶，仿佛也在为这场蓄谋已久的征程喝彩。我知道酒馆那摇晃的木门后准藏着几个痴迷昆特牌的猎物。推开酒馆吱呀作响的木门时，一股混合着麦酒发酵味与汗酸的热浪扑面而来，熏得人眼眶发涩。横梁上悬挂的油灯忽明忽暗，在墙面投下扭曲的人影。角落里，一个满脸通红的士兵正用拳头砸着桌子，金属护腕与木桌相撞，发出闷响。再来一局，这次我肯定能赢。他浑浊的眼睛里布满血丝，酒壶歪倒在一旁，酒水在桌面上蜿蜒成河。我勾起嘴角，故意用靴子碾过地板上的酒渍，发出吱呀的声响，随后大大咧咧地往对面一坐。兄弟，听说你牌技不错，敢不敢和我过2招？赢了，这袋金币归你。说着，我将沉甸甸的钱袋拍在桌上，金币碰撞的清脆声响让士兵瞬间瞪大了眼睛，酒意仿佛被这声音驱散了大半。他一把抓起散落在桌上的卡牌，喉咙里发出一声闷哼，哼，猎魔人又咋样？今天就让你见识见识我的厉害。牌局一开始，酒馆里的喧闹仿佛都被隔绝在外。我紧紧盯着士兵的每一个细微动作，他抹撒卡牌时紧张的指尖，出牌前下意识舔嘴唇的模样，都被我收入眼底。当他第无数次皱起眉头，用脏袖子擦去额角的汗珠时，我心里已经有了盘算。最后一张牌甩出的瞬间，士兵手中的卡牌哗啦散落一地，他直勾勾地盯着桌面，像被抽走了魂魄般瘫在椅子上。不可能，我明明……我笑着将新迎来的卡牌插进收藏册，金币碰撞的叮当声在寂静的酒馆里格外清晰。承让了，下次想翻盘随时找我。起身时瞥见他还在喃喃自语，我忍不住摇头。这已经是今天赢到的第7张稀有卡牌了。收集学派套装的过程堪称一场噩梦。在阴冷潮湿的废弃矿洞里，火把燃烧时发出的噼啪声与滴水声交织成诡异的旋律。腐木搭建的支架在头顶发出不堪重负的呻吟。我举着火把的手微微发颤，每一步都要仔细辨别地面是否有松动的石块或隐藏的陷阱。突然，黑暗中传来指甲刮擦石壁的刺耳声响，一群食尸鬼从阴影里窜出，腐烂的爪子在空气中划出残影。我迅速拔出剑，剑刃出鞘的清明撕破死寂，来得正好。剑光闪烁间，腥臭的黑血溅在脸上，我却顾不上擦拭，一边格挡怪物的攻击，一边用余光扫视四周。当锈迹斑斑的宝箱终于出现在眼前，我几乎是踹开挡路的食尸鬼残骸扑了过去。布满灰尘的箱盖开启时，熊学派护肩上的狼牙纹饰在火光中泛着冷冽的光，我激动的呼吸都停滞了一瞬，也不管护肩上是否沾着蛛网，直接塞进背包。心跳声在寂静的矿洞里震得耳膜生疼。而镜子大师的挑战则是一场智慧与胆量的双重考验。踏入那个扭曲的幻境时，寒意顺着脊椎爬上后脑勺，
无数面镜子将空间切割成破碎的菱形，每个镜面里都映出一个阴森森笑着的我，眼神空洞的让人毛骨悚然。镜子大师的声音像是从四面八方同时传来，带着金属般的回音，想通过挑战先回答我的谜题。我深吸一口气，握紧拳头，指节因为用力而发白。放马过来！第一个谜题抛出时，我的大脑几乎要被庞大的信息量撑爆，冷汗顺着脊背滑落，浸湿了贴身衣物。有时急得在原地踱步，靴跟与地面碰撞发出急促的声响；有时又因为灵光乍现，兴奋的猛拍大腿，惊起一阵灰尘。当最后一个答案出口的瞬间，整个空间开始剧烈震颤，镜子大师发出一声撕心裂肺的怒吼，化作黑烟消散在空气中。我这才发现自己的指甲已经在掌心掐出了血痕，衣服更是被汗水浸透，贴在身上说不出的难受。终于，奥森福特学院的尖顶出现在视野尽头，我抱着装满成就的存档，喉咙干得发紧，每走一步都像是踩在棉花上。院长推了推金丝眼镜，镜片后的眼睛瞪得越来越大，随着检查的深入，他的眉毛几乎要飞到发际线，从未见过如此完美的存档。他转身打开雕花檀木柜，取出一个金光闪闪的奖杯，底座上猎魔人传奇几个大字在阳光下流转着华贵的光芒。这是你应得的。颤抖的双手接过奖杯时，指尖触碰到冰凉的金属，一种从未有过的成就感涌上心头。阳光洒在奖杯表面，折射出的光芒晃得人睁不开眼。这一刻，矿洞里的恐惧，牌局中的紧张，谜题前的煎熬，所有的辛苦和汗水都化作了嘴角止不住的笑意。最后的委托，威伦的雨总是下个没完没了，淅淅沥沥地打在铁皮屋顶上，吵得人心烦。我坐在破旧的酒馆里，正往嘴里塞着一块硬得硌牙的面包，突然，一个瘦骨嶙峋的老头凑了过来，他的眼睛浑浊得像一滩死水，身上散发着一股浓重的腐臭味，像是在沼泽里泡了好几天。猎魔人，我这儿有个活儿，敢不敢见？他压低声音，鬼鬼祟祟地左右张望。幽灵船的传说听过没？每到月圆之夜，那船就会在海上出现，船上的亡灵见人就杀。我挑了挑眉，放下手中的面包。报酬呢？别跟我说你打算用口水付账。老头干笑两声，从怀里掏出一个沉甸甸的布袋，里面的金币叮当作响。只要你能解决掉那艘船，这些都是你的。我掂量了一下布袋，点了点头。反正最近也没什么像样的活儿，正好去会会这些亡灵。月圆之夜，海水泛着诡异的清光，我站在摇晃的小船上，海风裹着咸腥的味道扑面而来，吹得斗篷猎猎作响。船老大是个满脸络腮胡的汉子，他握着船桨的手都在发抖。猎魔人，咱们真要过去？那船可邪乎得很。我拍了拍他的肩膀，放心，有我在。话虽这么说，心里却也有些犯嘀咕。突然，海面上雾气大作，伸手不见五指，一阵阴森的号角声从雾中传来，那声音像是从地狱深处飘出来的，听得人头皮发麻。来了！船老大尖叫一声，差点把船桨扔了。透过雾气，一艘巨大的帆船缓缓驶出，船帆破破烂烂的，上面沾满了海藻和贝壳，甲板上密密麻麻站满了幽灵，他们的身体半透明，在月光下泛着幽幽的蓝光。我迅速甩出亚灯法印，一个发光的魔法圈在甲板上显现。亡灵船长发出一声凄厉的怒吼，他穿着破烂的军装，眼窝里燃烧着2团鬼火。外来者，谁允许你们闯入这里的？受死吧！他挥舞着锈迹斑斑的弯刀，领着一群幽灵朝我扑来。战斗一触即发，幽灵们的攻击带着刺骨的寒意，每一次碰撞都让我浑身发麻。我一边躲避，一边挥剑反击，可普通的攻击对他们似乎没什么效果。汗水混着雨水流进眼睛，折得生疼。就在我渐渐有些招架不住的时候，腰间的狐女之剑突然剧烈震动起来，剑身绽放出耀眼的金光，光芒越来越盛，照亮了整个海面。我感觉一股强大的力量涌入体内，挥剑的动作也变得行云流水。呵啊！我大喊一声，金光顺着剑刃射出，所到之处，幽灵们发出痛苦的尖叫，纷纷化作一缕缕青烟消散在空中。亡灵船长瞪大了眼睛，满脸的不可置信。这怎么可能？没等他说完，金光已经将他吞噬。海面上恢复了平静，只有船老大的喘息声在夜空中回荡。我看着手中的狐女之剑，它的光芒渐渐暗淡下去，但刚才那股力量带来的震撼却久久无法平息。收起剑，我望向远方，不知道这是不是我作为猎魔人最后的委托，但我知道只要还有怪物肆虐，我就不会停下脚步。褪色的地图，窗外的雨淅淅沥沥地下了一整天，细密的雨丝斜斜地打在玻璃上，发出轻柔却连绵不断的啪嗒声，仿佛是时光在轻声低语。我窝在那张老旧的棕色皮沙发里，它的扶手处早已磨得发亮，还留着几处被猫抓过的痕迹。
指尖缓缓拂过游戏手柄上磨损得发亮的按键，那些凹陷的纹路就像刻在记忆里的痕迹，每一道都藏着一段冒险的故事。电视屏幕蓝光闪烁，夹在界面的榔头徽章渐渐清晰，恍惚间，仿佛又回到了第一次踏入巫师世界的那个夜晚。那时的我怀揣着好奇与兴奋，全然不知这个游戏会在生命里留下如此深刻的印记。存档页面缓缓弹出，几十个存档整整齐齐排列着，最上方的那个文件名称边缘已经微微泛黄，还带着岁月留下的浅浅褶皱。凯尔·莫罕的最后守望。我深吸一口气，胸口微微起伏，按下确认键的手指都有些颤抖。熟悉的场景瞬间铺满整个屏幕。杰洛特站在凯尔·莫罕的城墙上，背后是白雪覆盖的巍峨山脉，凛冽的寒风吹得他的白发肆意飞扬，银剑斜挎在腰间，金属剑柄在阳光下泛着冷光。他眼神深邃而坚毅，仿佛在凝视着远方未知的挑战。我目不转睛地盯着屏幕里那个熟悉的身影，喉咙突然有些发紧，眼眶也微微发烫，仿佛能透过屏幕感受到他铠甲下炽热的温度。老伙计，好久不见，我喃喃自语，声音里带着几分感慨与怀念，手指无意识地摩挲着下巴，思绪早已飘回了那些并肩作战的日子。画面里，我操控着杰洛特漫步在这座承载着无数回忆的城堡中，训练场的木桩上还留着深浅不一的剑痕，那是一次次挥剑训练的见证。厨房的灶台上积了薄薄一层灰，仿佛还能闻到曾经烹饪时飘散的香气。卧室的床铺整齐却透着冷清，少了往日伙伴们的欢声笑语。打开地图，曾经密密麻麻如同繁星般的问号早已消失不见，取而代之的是每一个标注着清晰名字的地点，那些都是我和杰洛特一起留下的足迹。威伦那弥漫着腐臭气息的沼泽，在那里我们曾与恐怖的怪物搏斗。诺维格瑞繁华却暗藏危机的街巷，留下了无数次惊险的探索。陶森特如诗如画的葡萄园，见证过温馨美好的时光。每一个地名都能勾起一段故事，每一段故事里都藏着欢笑与泪水，有胜利的喜悦，也有失去的悲痛。就在我沉浸在回忆的海洋中，内心满是感慨时，屏幕右下角突然闪过一道耀眼的金光，紧接着弹出一行醒目的红字：新 DLC 即将上线，兽魔猎人新篇章。我的眼睛瞬间瞪大，瞳孔因惊讶而微微收缩，心跳也不由自主地加快，砰砰的跳动声在安静的房间里格外清晰，握着的手柄差点从手中滑落。真的假的？我猛地坐直身子，身体前倾，几乎要贴到屏幕前仔细查看。脸上的表情从震惊逐渐变成了狂喜，嘴角不受控制的扬起，露出一个傻傻的笑容。尘封已久的热血仿佛被重新点燃。那些与西里并肩作战，在战场上挥洒汗水的日子，和叶奈法在星空下互诉衷肠的浪漫私语，还有与镜子大师斗智斗勇、紧张到窒息的惊险瞬间，一一在脑海中闪过，每一幕都鲜活如昨。窗外的雨不知何时已经停了，一缕温暖的阳光穿过厚厚的云层，透过窗户洒进房间，照在手柄的按键上，反射出柔和而明亮的光芒。我握紧手柄，感受着熟悉的重量和质感，仿佛又握住了那段难忘的冒险岁月，心中涌起一股难以言喻的期待与兴奋。抬头看向屏幕，杰洛特的眼神仿佛也在屏幕里与我对视，像是在说：准备好了吗？新的冒险开始了。是啊，白狼的传奇永远不会终结，而我也早已准备好再次踏上那段充满未知与挑战的旅程，去书写新的故事，创造新的回忆。全文完，欢迎大家订阅、点赞、看我的频道，跟波波一起看小说。